大厦小屋开讲，新篇新故事，这回不讲灯了。喵，那讲什么呀？讲影子，讲一个人低头一看，他哥的影子没了。我叫大厦，我哥叫大梁。头一回觉得他不对劲是10年前的夏天，那年我14，他22，哥俩在夜市摆摊。我哥嗓门大，笑也大，念叨了半辈子要开面馆，名字都起好了，大梁面馆。小沙，哥的影子里没啥好东西，就一个面馆。你要真闲不住，往后替哥把它开起来。油锅后头这话说完没几天，他就蔫了。老周头多找了他50块，哥从前他能说笑3天，那天他只是还了，一句话都没有。这一蔫就是10年，街坊都夸他稳当，只有我知道，让他笑，他也笑，嘴角抬到位再放下来，像交作业。真正出事是今年开春，一根钢管从3楼滑下来，底下人喊劈了嗓子。我哥没动，仰头看着他掉，像看一片叶子落，亏得小马一把拽开。晚上我冲到出租屋，你为什么不躲？他咽下一个饺子，躲了。你一步都没挪。哦，你跟他说降温，他说。你说钢管差点要了他的命，他也说。两个之间没有分别。我的声音在抖，哥，你是不是早就不想要命了？他认认真真想了想，像算一道超纲的题，然后他说，不是，命还留着，能干活。我这辈子听过很多冷话，没有一句比这句更冷。他的语气平平常常，甚至带着一点你放心，像在安慰我。我转身出门，沿着巷子瞎走，最后跑了起来，胸口那团东西一拳打进棉花，棉花还朝你笑了笑。我哥还活着，我哥早就没了。这2句话同时都是真的，这才是最难受的。巷口一脚踩空，我摔在一盏路灯底下，撑着地要爬起来。然后我看见了，我的影子厚，像一匹叠了1000层的黑布，边缘上几个细小的发亮的线头，一跳一跳。一个老头蹲着抽烟，他没动，他的影子抬手抹了一把脸，满街的影子全活了。我忽然想起我哥，我是跑回去的，3条街一步没停。他坐在床沿剪指甲，桌子的影子在，暖瓶的影子在。我哥的脚下什么都没有，只有一圈淡淡的白痕勾着个人形，像有人拿粉笔描过一个人，又擦了10年，擦得只剩一口气。我哑着嗓子问，哥，你的影子呢？他剪指甲的手停住了，过了很久，久到我以为他不会回答了。卖了，10年前卖了。当夜我翻出一张翠黄的票，凭票赎取，概不挂失，底下烫着一把张开的银剪刀，刀口上792。我哥盯着那张票，10年无波的眼睛里有个东西极轻地晃了一下，像深井最底下落进去一粒石子。别去，10年了，这是他头一句主动说的，带着劲儿的话。我把票攥进手心，攥得死紧。你等我，石影者，第一话逢迎。喵，影子还能卖？他哥不是病了，是把自己的影子卖了。卖的哪是影子？再听那句命还留着，能干活，留下的是壳，卖掉的才是他这个人。满街的影子有厚有薄，还会自己抹脸，越想越吓人。怕什么？他弟弟这双眼就是冲着这个睁开的能看见的人才找得回来，看他怎么找。票上没有地址，问我哥，他说忘了，不是装的。我的法子很笨，找没有影子的人。第3页让我等着了，一个男人拎着铝饭盒，路灯一盏一盏照过去，地上只有一圈白痕，跟着脚走。巷口修鞋摊的老头盯着我脚下看了2秒，让出半条道，生面孔。里头的规矩，问了价就得应一口。我以为黑市该黑灯瞎火，正相反，灰巷灯火通明。这儿的买卖离了光做不成，没有光就没有影子。头一个摊子挂着块木牌，毛笔字规规矩矩，收、勇气、念想、脾气、后悔。底下另起一行，不收命。摊主捏起影子边角，像捏一匹布，对灯看纹路。老秤一称3斤1两，年轻的脾气最压秤。卖影的女人收了钱，走的时候脚步比来时轻快。隔壁匣子里，影子2臂拢在胸前，像抱着个孩子。买主嫌他夜里老往门口爬，合盖时那影子的手指极轻地拳了一下，2道通体漆黑的人形扛货走过，他们自己就是影子。然后是那面白墙，盯着几10条影子，点头的、抹脸的、签字的。最边上那条弓得头快碰膝盖，那个弓多少年没直起来。影子定住的动作就是离身那一刻主人正在做的事。卖影那篇的样子，影子替他们记着，一记记到今天。我拿当票问遍整条巷，只问来一巷子的笑。最深处有人努嘴，找陶胖子去。影视最深处一个日杂摊，花衬衫胖子，把厅5块。
当票放下，蒲善停了一息。他伸手拿票之前，先把手擦了一把。792，票是真的，所以劝你一句真的，回去吧，就当没翻着过这张纸。这巷子收的是人身上最重的那块肉，赎字是印给卖主看的。掏自己的时候手抖，得拿念想垫着手，跟麻药一个用处。偷抢，你敢想？银捡到的货问价都没人敢问。他打量我半天，往灯底下站着。他蹲下去，捏起我影子的边缘，搓了搓，又搓了搓，然后连扇子都忘了摇。线头，你影子上有线头，不是毛病，是缝影的手。这样的手几十年没见过了。摊后的小屋里，一面墙的线轴几百个，全是空的。他把门带上，看什么？老子这辈子的线使完了。灯下我头一回看清他的影子，薄得像一层灰，边缘却全是细密的旧针脚，像一件补了又补还回运的板正的旧衣裳。他取出一根黄铜针，师傅传的，使了60年，给我的，借你的，手艺没出师，东西就是借的。影子跟布一个脾气，撕了能缝。第一句3分缝7分对，第二句线不赊不借不买，只能打你自己影子里出。工钱倒着付，你付。我捻住一个线头朝外带，不疼，就是心口空了一下，像半夜想起顶要紧的事，再想不起来了。线出来了，是金的，黑布里抽金线，人心底压箱的东西，成色都好。第3句结要藏在脚跟，人站不站得住，全看脚跟。第3页，陶珠说找个活的。巷口搬货的阿木，当年厂子让他签字走人，他转头把布符卖了，3000块。打那起，谁都支持他木头。这儿木头，那边那节影子在冷货堆最底下，装卸工不服气一节，30块收的，挂了10年。我拿200买了回来，匣子打开，半条胳膊连着一小片肩，拳头攥着抡到一半，10年了，那只拳头还攥着，那口气没地方落。我捧着他脖梁从里往外的量，忽然掌心急轻一动，那拳头朝阿木脚下挪了半寸。影子认人，东西再凉，家还是认的。对查下针色沉，走一针使一针的力，每走一针，影子就朝他脚下贴1分，像认床的人躺回自己的枕头。最后一针藏结，货口看不见了，然后那只拳头松开了，5根手指一根一根舒展开，平平撇在地上。阿木没动静，10秒20秒，然后一声怪音，闷的像生锈的门轴头一回被推开，他蹲下去呜呜地哭出了声。那年他们让我签字，我签了我不想签的。3句话他说了3遍，第3遍是喊出来的。哭完他问胖叔，我是不是搬了10年货，10年02月？妈的！10年头一句带脾气的话，陶珠收他10块，缝影不收工钱，收针钱。我低头影子的边缘拌了细细一线，这行的账一笔不赊。5天后风声出去了，陶珠割下一张名片，没有字，只烫着一把张开的银剪刀，跟当票上那把分毫不差。银剪刀少九挥相放话，他要收我。收拾你倒好了，少九说的收不是收拾的收，是收影子的收。帖子第2天就到，我去了，铺子临着大街，改裤脚3块，换拉链5块，墙上2面锦旗，手艺良心，解人为难，卖了影子的主顾送的。少九白净微胖袖套整整齐齐，见谁都像见老主顾。他倒茶，你端我财路，我不恼，总得让你看看我这生意怎么做。进来个红眼男人，手腕一圈白印，表当了，印子还没长回来。电话震了7回，他按了7回，按到后来眼皮都不抬。规矩我念给你听：1. 卖断不熟，你想他不认你； 2. 应去人轻，没有大喜，没有大悲，没有大怕； 3. 当面点钱，概不反悔，想清楚啊！价钱当场议，他报的数比男人打算讨的还高。契仪是2份，1份双手递回。你留着，做过的事得有个凭据，这是你自个儿定的事，不是我哄你定的。站直，这是你自己的东西，让他走的时候体面点。咔，就一声，脆的像剪指甲。男人直起身，像卸掉挑了半辈子的担子。影子入匣，血签一货137，我哥是792。10年345个人。男人点钱又快又匀，进门时那双手抖得端不稳茶杯。不是不怕了，是怕没了。我动过3回，话定到牙关，他头也不回。他叫什么欠了谁的钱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就先喝茶。我只剩一句，你这是趁人病要人命。粗话，我进这行20年，没拉过一个人进这个门。
门都是他们自己推开的。方才那双手老赌客，你缝回去。他缓过3天，头一件事谢你，第二件事找场子，回头还得来卖第二回，回锅的影子只值3成。所以你缝，我不拦你，你缝一条，我收一条，你在头里替我把货养着，我从不偷，他们是自愿的。你缝得回影子，缝得回人心吗？我一肚子话，在这间连茶垢都没有的铺子里，颠哪句哪句轻，最后只有一句：人心不用缝，他自己会长。他笑着续上第4道茶。我说792，他的手停了半拍。哦，你哥那条，成色顶好，那点念想还热乎，可惜那1号早不在我柜上了。我起身要走，学徒跑进来，市医院那单，姑娘松口了，就还惦记一样。她夜里不在家，她爸没人翻身。这算什么难处？送1张护理床要新的，记着，做生意要让人欠得舒服，就得赶在他开口之前。我问他叫什么，周念市医院护工23，家里一个瘫了2年的爹。他续上水，说了3个字：我等你。等一下，价给的高，气让人自己留着，还送床，这是坏人吗？我有点乱了喵。这才是最吓人的。他不骗不抢不逼，就做一件事，把你日子里别的门一扇一扇全焊死焊倒，只剩他那一扇。然后你自己走进去，签字按手印，还得谢谢他。对，刀架在脖子上抢的是劫，让你笑着自己递过去的，他管这叫自愿。所以那张床不是善心，是饵。出了铺子有人跟着我，红风衣开口第一句：上礼拜4后半夜，你给阿木缝回了影子。他叫沈路，以前是记者，追这条巷子3年。我拍过100多个没影子的人，照片洗出来，那圈白痕，谁看都说是反光。图什么？图个下文。周念明天少九的床就进他家门，3天顶多5天，他自己会走进那间铺子。我要缴了这一单，你也想大火？周念的账他背得出，爹瘫了，白天伺候别人的爹，夜里伺候自己的爹，2个钟头翻一回身，这笔账自己顶上最便宜。少九的人不说钱，说你这么熬不满3年，轻了就不觉得苦了。这话最毒，毒就毒在他是真的。他蹲下去系鞋带，人还没蹲下，影子先蹲下去了，抢在他前头，把活先干了。脚跟还厚，这姑娘还没松手。沈路淘来1张800的处理床，我拆开重装护栏缠布。少九的床吃了闭门羹，我们的床傍晚进门，老爷子的左手拍了2下。周念说：“他说好。”他问多少钱，床800，工钱100，1个月还90，分10个月。他备好的推辞全用不上了，白给的东西最贵，这个理他比你懂。第2天，少九的床又来了。学徒说：“九爷这床不要钱。”周念先鞠了半个躬，一个字一个字的回：“床不用了，就是不要钱才不敢要。审计者，我是不是差点做了傻事？其实我就是想睡个整觉。”那夜爷俩头一回，后半夜都睡着了。同一个夜里，少九把那份气剪成4条。查那张床什么来路？那个女记者在给谁写稿？到家后半夜2点，我哥的床空的。他这辈子没有后半夜出过门。最后在巷口找着他，面馆就职。他仰头看了一个空门楣，满街都卧着影子，只有他脚下一圈白。这儿原先是要摆桌子的，4张，哥数得过来。卖断10年的东西，不该还记得4张桌子。可他记得，他卖掉的那个自己，一定也这么朝着铺子站了10年，等人来认。等着，这话是说给一只匣子听的。少九的真货不过夜，天黑上车走河边老棉纺厂3号仓。这是阿木说的，掌柜们当他的面包暗号，跟当着一张桌子一个样。一个账房，2个影仆，影仆走更衣炷香1圈，不是大概是1圈。进气窗左横7步，竖11步，第3排架子。气窗的插销是坏的，坏了10年。他们使唤我修过秤，修过房顶，没人让我修过它。每月14装车，15和尚来传。少九说早不在我柜上，我信一半。他说的是柜上修衣铺的柜。14夜，气窗一推就开，舱里黑的瓷实，鼾声一下，一下左横7步，竖11步，一步不差。满舱一股味道，晒过头的被子收进的直。过道尽头一道木栅栏，匣子一只只单摆，铁丝捅到第3下，锁舌大滴，跟打雷一样。我数了30下心跳，一只只照，号是乱的，一炷香能有多长？就在这时，我背后极轻的不是声音，隔着一层匣板，有个东西朝我亲了一下，像有人隔着门朝我欠了欠身。我回头，架子最里头
一只放污了的匣子，标签黄得发脆，792。我没找着我哥的影子，是我哥的影子先认出了我。我把盖子请下来，影子被弯得很深，两手拢在身前，笑在行里，肩上2块补丁的印子。那年他架着我说，等面馆开了，先炸盘小酥肉。10年了，他就这么弯着，弯了10年。我说，哥，那2只手极慢地朝匣沿挪了半寸，像要扶着站起来。影子4脚被黑线绷死，还想往家跑的货才值得这么绷。美工刀1根2根，第3根刚断，匣底哒铃响了，鼾声断了，第4根是死结。我抬头，栅栏口立着2道黑，不喊不扑，就是往里走，不快也不停。我攥住2脚，哥，对不住。我拽影子从10年的这痕上安安静静分成2半，上半截弹回匣里，还弯着背。我抱着下半截翻出气窗，铁皮划开小臂，回头2道黑立在月台边，不追了。他们没有脸，可我知道他们在看。3轮蹬得飞快，半条半条。他没再问，那半截影子凉，像冬天的玻璃。我贴着胸口逼了一路。同一个后半夜，少九站在空匣前上货，这半条连夜走。查什么？起窗更次步数，搬过货的才认路。后半夜3点，我开灯叫他，哥起来，他就起来了，不问几点，不问做什么。这份听话，今夜躲得尤其狠。影子送到半路，自己动了，溜下去，2只脚踩进影痕的脚印里，严丝合缝，像踩回那双穿了10年的鞋。卖断10年的茶口，哭吃线1根2根3根，第4根手指打晃，针脚还是匀的。我靠指头的记性走，最后一针掖进左脚脚跟。灯底下，我哥腰以下握着半条影子，黑得沉，腰以上还是那圈白，可那2只脚随着他的重心，轻轻的活活的晃。他低头看了很久，然后抬起头看我，这一眼有分量，像一只手把我整张脸摸了一遍。你瘦了。我张了张嘴没出来声。10年，他的每一句话都是答出来的，这一句不是。没人问他，他看着我，自己开了口。我说，最近事多。低头收针线，收了很久，针明明只有1根，从今儿起，那半条影子走到哪儿，哪儿就欠我1针。哇，你瘦了，就3个字。10年了，他哥第一次自己开口，第一句是心疼弟弟。注意看，缝回来的是腰以下，腿知道回家，脚认得些，可心口那半截还弯在匣子里，再去更深处的路上。而且大厦缝1针，自己的影子就大1层，这是拿自己1寸1寸往外贴啊。缝影抵影，他不是不知道价，他是认了这个价。第7天河堤起风，我先让了半步，磅秤一称斤2，1斤没少，少的东西称不出来。夜里数影子边的线头数得过来了，数得过来才最吓人。我回得晚，钥匙一响，屋里的灯灭了。第3晚我故意放重脚步，灯等我进了门才灭，说出来就碎了。你哥那半条吃了你4根线，抵的是这个，抵完了你就是下一个，到那天谁来给你缝？别人的线进不了你的影子，出去的回不来。我的线哪年使完的不记得了，想过什么想不起来了，就记得一墙空轱辘，抽完了就清省，哄徒弟的垫着手，好下刀。你当你是什么？一口井，你是一碗水，浇1颗是1颗，浇不了1片地。我低着头，那我先把眼前这颗浇了。老头骂完自己先冤了，滚，3天不许碰针。头猪脸都变了，修一铺再查3号仓，查的是谁认路。我直奔顺城街，人流里我先看见阿木，然后那4道黑。阿木把饭盒一割，抡圆那条找回来的胳膊，一拳砸进最前头那道黑，陷进去半尺。那道黑晃都累晃，你们他妈就骂了半句。2道黑搭上肩，像2座山。第3道蹲下，黑铁剪撇地，咔嚓，满街的人绕开，像水绕开石头。哦，夏哥下班了。5个字，平平整整。3个礼拜前就是这个人，哭得像头一回学会哭，剪口贴着旧针脚，金屑1针没碰，稳得像在羞辱谁。饭盒体手上拴着张纸片，一面银剪刀翻过来，以货抵货。你从我仓里拿走多少，我从你缝过的人身上拿回多少。我是不是又丢东西了？哦，丢就丢吧，省心。问他想不想骂完，他认真想了想，不想。仓是我进的，路是他指的，剪子落在他身上，这笔账都是我欠的。
剪口干净，贴着你的针脚下的茧，口子齐，货一回来对上就能缝。记住这个，往后用得上。跟着轮到周念，一周停3回店，全楼就他一户，水黄了。房东收房调回夜班，一桩桩都是常事。可他们一起来，这就是手脚。我去装了盏蓄电池的灯，线让人动过，手法很干净。他轻声问：“师傅，我是不是得罪什么人了？线老了。”我看明白了，他不砸墙，他把别的门一扇一扇全磨死，停电一扇，收房一扇，夜班一扇，磨到只剩他那一扇，把笔递给你。这就叫自愿。裂缝也在这儿，自愿经不起第2个选项。多开一扇门，他那套就他。一张800块的床，他的，那就别守了，咱们给他也抹一回。他的门3扇，收货、出货、现钱，放风用钱，高价赎银，有多少收多少，卖家坐地起价。好货他得抢着吃尽，现钱全压进匣子，而15的船量是定死的。陶主把半辈子的零票全倒出来，只有阿木那张10块搁回河底。3天巷子封了，第4天修衣铺下场扫货，价比我高2成。你们这句钓什么鱼？我不问，就一句，你在钓他，他知道他还肯咬钩，那就是他也在钓你。他要的不是钱，打从头1天起就没变过。几点回？这天夜里我换衣裳出门，我哥忽然这么问，我说早。灯底下他那半条影子朝门口的方向轻轻偏着。第6天大红帖到了，15页子时灰象白墙，或17匣价1条，钱论笔，人论个，条是影子，那就15件。沈路敲开17个门牌，你丢的东西找着了，开门的都一个样。哦，没有一个多问第2句。最狠的是，连人恨他的那点东西也一并收走了。他给我套上铜顶针17条，你的手顶不住。祭死，你不是裁缝，是引路的。茶口一对，推一把，影子自己人家，摊一针，少一针。哥，等你。出门前他就是坐着看我穿衣裳，说了这3个字。我站了半息没应声，应了声音就得破。子时的灰象摊子全歇，灯一盏没灭，一条巷子的人都来看这一单。白墙下8仙桌账本4道影仆，17只樟木匣，开匣念签，夺103脾气整条，攥着拳抡到一半。910路盼头一条，像在等一班总也不来的车。一窝137，怕站得笔直的，过了头。第17只最小最新，当腰一段带一行金线，还差半条792上本，不在我手上。你进仓那夜就上去了，加急。他念完3条规矩，想清楚了。我说先问你503姓什么，哪个村的，为什么卖脾气，你知道吗？他姓秦，讨薪讨到第3年，怕那口气憋出事。他卖影子是怕伤着人。姓陆的卖的不叫盼头，叫白等。137，他闺女该上初中了。你收了20年，笔记得清，可你账上的人，你一个都不知道。用不着知道，签字啊！我接过笔掂了掂，反手搁回，问了价银1口。我应了，可你的规矩里还有一条，当面点货，点货就得让货见诸。巷口人一排一排站着，什么时候来的没人听见。适应的人走路本来就没有声。老周头站在头里，阿木在队尾，17个。哈，收匣。影仆动了，可影子们更快。最先翻过匣沿的是带金线那节，认家认得最急。第3只、第5只、第9只，满地都是往家爬的影子。我朝巷口喊：“都站住，别动！”17个人就都不动了。这辈子最听话的17个人，并在原地，像17根桩。影子爬到影痕跟前，停住，颤。我跪下去，对茶，推一把，4针，藏结，下一个。陶珠把影子一条条摊热递过来。第一个醒的是阿木，他把那半句骂完了的，骂完抄起晾衣杆，大步去堵巷口。姓陆的机修工蹲下去，没有声，就是肩膀一耸一耸。有个老头醒来先摸兜，那笔钱10年前就花完了。王长贵，我们村11个人，3年的工钱，你给我等着。回来了。我儿今年该14了。我走着去，他拖着周念往巷口挪了3步。我缝到第11条，汗全是凉的。第14条，耳朵里像隔着水，手上没了分量，我靠指头的记性走针。第17条缝上，怕回到那个男人身上。
他打着哆嗦，从最贴身的兜里掏出那份契，捧到沈路跟前。记者同志，这个能当证据不？他身后稀稀图十几只手，掏出十几张折得方方正正的契。做过的事得有个凭据，这话是少九教他们的。回国的影子只值3成，你们回去过3天，债还在，工钱还欠着，儿子还在800里外，想轻省了，来铺子。他顿住了，铺子没了。这话说到一半，他自己先听见了。17个人把八仙桌围在当间，一圈密的，没有人动手，哭过的、骂过的、打摆子的都看着他。他后腰抵上白墙，忽然抽出银剪刀，一把攥住我的影子，合，咔，没合上。佳丽，咔，刃口咬进半分，再进不去，像咬着一匹叠了1000层的布。他2只手都上去了，脸涨红，啪，银剪刀从当轴断开，半截刃在青石板上转了2圈。20年，这把剪子张了嘴就没有合不上的时候。我打完最后一个结，把针别回衣襟，从断刃上一步跨过去，看都没看。我伸手拿起了那本账，放下，账，那是我的账。从今儿起是证据。17个人压着1个人往外走，长车和瘦子把自家那盏灯啪嗒拉灭了。第2盏、第3盏，一条巷子的灯在他背后一盏一盏的灭，灯灭了就是不认了。出巷口前，他回了一回头，看的不是人，是满地敞开的空匣子，清着点彩樟木的。天蒙蒙亮，沈路翻那本账，翻到最后手停了。最后一沓是回执，20年200多张，每张下角一坨黑蜡，蜡上的印一格一格，像一面墙，墙上全是格子。陶珠扫了一眼，就一眼血色一点点退干净。他合上账本，轻得像在合一口什么，收起来，天亮之前别让任何人看见。关起门读了3页，柜号从甲字柜排到鬼字柜，一面墙1000格，10面墙10000格。少九一把剪子20年收1000条，这样的剪子上头有多少把？我追了3年，一直当自己追的是一间黑店，这是一座库，咱们端掉的是他一个进货的口子。最新一张回执墨色海星，792存办加急，入特字柜，正柜的货才进那口柜，守柜的不是人。库上头有掌柜，掌柜上头有训引的，再上头没有见过的人。这天我收工回家，闻见饭香，我一碗见底，碗让他接过去，盛饭压了压，又添半勺。10年了，饭一直是各剩各的。吃完饭他说出去走走，夜市上老周头看见他愣了半天，豆腐差点扣了地上。大梁，你小子可算有点人味了。我哥笑了一下，嘴角抬到位再放下来，还是像交作业。可这回他把头一碗豆腐先递给了弟弟。路过面馆就职，他停下，指了指那块裂了纹的玻璃。玻璃得换，得换。他说得换。路灯把哥俩的影子铺在壁上，走着走着，那半条轻轻的朝后的这条靠了靠，我放慢半拍，让2条影子并排走。豆腐还是那个味儿，就是辣子搁多了。说完这句他就睡着了。搁多了，他常出辣子搁多了。我把这5个字翻来覆去的想，像攥着一样怕坏了的东西。同一个夜里，城里最高的楼顶楼空得发亮，影子清清楚楚。窗前的男人脚下干干净净，失影的人还剩一圈白痕，他连白痕都没有。他落脚没有生地板，不认得他。灰像的是轻了，我知道他的影子。他把断剪放进最底下的抽屉，里头躺着几样旧东西，折成2截的老秤，裂了缝的顶针，小半截黄铜针。看年头比这栋楼还老。缝影的让他缝，缝得越多他越轻。他转回窗前，楼下1层的灯，灯底下1层的影子，一片灯一片灯，慢慢的看，像在看一面墙的格子。喵呜，抽屉里那3样断掉的秤、裂掉的顶针、半截的针，都是从前跟他作对的人的家伙吧？对，缝影的针他收过不止1根，所以他不急。少九只是一把剪子，剪子断了，库还在。10面墙10000格，大厦拆的是一块砖。可大厦的影子越缝越薄，那个人还说让他缝，他救人的每一针都是把自己一寸寸缝出去啊。他知道，他早认了。可别忘了，他割的上半截还在特字柜里等他。那条巷子的灯为他灭过1整回，针还别在他衣襟上，线还没使完。下一回他要进的是那座库。第2话逆影篇，下集见，喵。大厦小屋开讲。上回一把银剪刀当街断了，喵。17个人压着少九出巷子，一条巷的灯一盏一盏灭，
解气。先别乐，剪子断了，库还在，十面墙1万个，今晚进库。我叫大厦，我哥10年前卖了影子供我读书，我学会缝影，从少九手里缝回17个人。他那把剪子在我影子上崩断了，可它只是个进货的口子。账本最后200多张回执，张张烫着同一枚火器，一面墙1000个，这样的墙10面。最新一张写着792存办，入特字柜792是我哥。下半截我抢回来了，上半截进了那座库，缝影的，让他缝得越多，他越轻。城里最高的楼上有个没有影子的人这么说过我。行，这一话我先进库，把我哥弯了10年的上半身领回家。失影者，第二话逆影。出发那天早上，我哥把咸菜碟朝我这边推了半寸。我说今儿回得晚，他把筷子搁齐了，早点，不是问的，是要的。10年了，他头一回跟我要东西。进库的话是陶朱托修鞋老头递上去的。第11天，回信压在鞋垫底下，辰时南渡口后下脚一坨黑蜡，一面墙的格子，记死了问成色，不问来路，看货不许伸手。最要紧的，你是哑巴，库里委屈满坑满谷，你受得过来吗？拿手艺人的木件盖住。沈路化明文管事，替南边老先生长眼。我是他带的验货师傅，天生不会说话。临走，陶朱把我影子上的线头一根根掖进去，3针绷住，能瞒1天。铁壳船顺流而下，晌午靠上一片旧盐仓，临水5个大字：通裕仓储行。字是新描的，墙是老的。栈桥上2道影仆，像门神。进门先过灯，人站过去，影子扑上墙。人家验的不是脸，是影子。我手心全是汗，3针绷住的线头一根都没挑。账房看一眼，记一笔，师傅这条熬得很撩。沈路街手艺人，30年的业活，放行。崔明堂在第2进等我们，50多岁，瘦，袖套挽得平平整整，腰板笔直，像一支插在笔筒里的笔。我们进门时，他正训人。这条你收贵了，他家等前救急，你心一软，多给了4成。他那个难处还没到底，难处不到底，货就不到价。回去等他到底。我把这口气嚼碎了咽下去。他训完人，换了副待客的脸，茶是给客人沏的，他自己面前一缸白水。壁库上个季折了一个进货的口子，少9，人进去了，账上我给他计提了，计提就是当他没了。他领我们看库，一进门我的脚钉了半息。10面墙，一面墙1000格，一格一只张木匣，从甲字排到鬼字。我看见的不是格子，是姿势，签字的、鞠躬的、捂脸的、抱孩子的，满满10面墙全是卖淫那一刻的姿势。货割别家是压，割壁库是养。面相年折1成半，脾气2成，胆气3成。胆气入库，当年就得出手。簿子上都有数，有一样只涨不跌，后悔。20年的后悔比20年的酒有形式。买主买回去也不使，搁枕头底下，夜里拿出来看看。银16影，这儿提前演一回，匣盖支起一条缝，光躺进去，几千条影子极轻地动了动，像一屋子睡着的人，各自翻了个身。有一条朝着灯慢慢舒展开一只手，账房拿竹竿在匣沿上轻轻一磕，那只手缩回去了。2刻钟不多不少，多了或活过头，少了要将养影跟养什么都一样，味道7分，最省也最稳。派工房里影仆一排一排立在暗处，少说80道。账房念工单替李家排号，3个时辰顶夜账，天亮收工，代售训话。一场训话论场，一场的价顶排队3天。贵在商货，骂这个东西落在影子上是实打实的分量。挨一场大的，货要换3天。我的指甲掐进掌心，哑巴，我是哑巴。正念着，一个账房停了，丙字37，昨儿收工，又回头了。第2回，记大满3回，回炉重训。货任旧主，走到爱招一个方向偏。训的就是这个。这条训了10年，筋还没断，拿液再泡一泡也就断了。他肩窝锁着一根黑线，一头荡进库深处，线那头拴在一本账上。账房报长租城里陆公子府上包年，逢周4待训话一场。10面墙走到头，一道包铁皮的门，整座库唯一没有灯的屋子。崔明堂把眼镜摘下来揣进兜，2位看家底去了。他不点灯，朝屋里最黑的角拱了拱手，开柜。
黑暗里有什么东西替他把柜开了，没有脚步，没有呼吸，我不敢看那个角落。后颈的汗毛替我看来，一盏气死风灯，只照柜不照屋，特字柜，紫檀的9格，头一格前清绣娘的巧，第2格5行的胆，第3格这半条是碧库的信，卖断10年还活，哥哪行都叫奇货。去岁下半截遭了贼，偏偏破相之后，这半条活得更真了。匣子没有盖，半条影子从腰往上弯着背，两手拢在身前，像行一个行到一半的礼。肩上2块补丁的印子。哥，我把这个字咬在后槽牙上，牙酸了，字没出去。他每夜寅时朝东南欠一回身，一夜不落。东南有什么？谁知道？祸的事，祸知道。东南是城中村，是弯着腰的人，天天夜里朝着家想把腰直起来。就在这时候，他动了，拢着的2只手朝匣沿极慢极慢地挪了半寸，朝着我站的方向。崔明堂眉毛一抬，今儿是怎么了？见了生人到活络。我把2只手拢进袖子，学他的样，把所有的劲拢在别人看不见的地方。沈路开口，是买家的语气。这半条什么价？文管事，这一格没有价，正规的货是招牌，卖了它，碧库这10面墙就只是10面墙了。出门时，他回身朝黑屋深处又拱了拱手。守柜的不是人，这句话今儿我亲眼看着一个掌柜的给他行了个礼。金师傅，师傅这双手验货的多半实碱，实真的少见。他师门是裁缝型出身，验影先验针脚，难怪验毒。行出2里，我才把牙关松开，人晃了一下，他认出我了。隔着10年，隔着一层匣子，崔明堂是没认出来，还是特意让我看？一样糟，得快。回城第3天，小马翻出一张胡照片，凌晨的鞋店长队，队伍当腰，一道笔直的黑影。网上说是排队排死的鬼，照片再糊，我也认得那个站姿，拍工坊里全是这么站的。回头1号排来的鞋归谁？凌晨4点的陆先生，300万人跟他学做人呢，人家那叫什么？命好还比你玩命。丙字37，陆公子府上包年，排队的是他，加班的是他。晨跑那个配速人跑不出来，影仆不喘气，连每周4挨他爹的训都是他替着。陶珠吃了一声，一天20个钟头的自律，原来是租的。我去队上看了一回，他拎着一只马扎，马扎是给他配的，他不做。前后的人都空出一步，没人商量过，可谁都不挨他。满队的人骂，下一回还是排在他后头。我又去看了陆先生本人，他的影子薄得像纸，磨薄的影子有毛边，像洗旧的衣裳。这条没有，不是磨薄的，是从来没厚过。那条影子没活过，所以他租别人没活成的，替他活。丙字37，每夜2点1刻过城南天桥，准得能对表。我蹲了2夜，看见他走到桥心，脚步蹲了半拍，头朝桥那头极轻地偏了一下。桥那头一个环卫工在扫桥，他脚下没有影子，一圈白痕跟着扫帚一下一下的挪。那圈白痕的身量肩宽跟桥心那道黑影1寸不差。姓何，扫这座桥10年了，年年先进，人人夸他脾气好，骂不还口，打不还手。10年前他被冤枉偷钱，一条街的人看着他挨骂，第2天钱找着了，没人跟他说一声对不住。第3天他进了徽巷，我又蹲了1夜，一个骑手摔了车，冲他骂了5分钟，骂到最难听那句，他眼皮都没动。那不是能忍，能忍的人手会攥紧，他的手松松地搭着，不是能忍，是没处疼。他这10年挨的骂没落在他身上，一句一句顺着扯不断的旧账落在几10里外那道黑影的肩上。一条影子2头挨骂，10年一句没落下。要他做啥？扫帚又不沉，我不劝。人熬到这个份上，劝就是站着说话不腰疼。我起身要走，他忽然又开了口，他还认得路吗？我背对着他好一会儿，没敢回头。认得，他天天夜里打宁桥上过。影仆认线不认人，线一断，训的规矩就散。散了他剩什么？谁也不知道。兴许认家，兴许疯，所以拆线，主家得在场，让他睁眼头一个念头，有处落。第3夜2点1刻，他上桥了。何姐在桥心扫地，不用做什么，就扫地，匀得像10年里的每一夜。影仆走到离他5步，停了，工单让他走，别的什么让他停。那根裤线像冻在冰里的铁丝，不敢解。侦探镜结眼，逆着走，1针2针，手在抖，针脚不抖，3针结开了。
线退出来的一瞬间软了，像一截死掉的草。满桥的路灯好像全亮了半分。影仆把纸袋放下，提手朝外，搁在桥板最干净的地方。10年的火，收了个利利索索的尾。然后他朝何姐走，1步、2步、3步，到影痕跟前停住，回头。他没有脸，可看过视频的人都咬死一句。他回头看了他一眼，10年训不断的那根筋替他记着数。头1回，第2回，这是第3回该回炉的1回。他把这最后1回留给了他。回来了，地上凉。像跟晚归的家里人搭话，他1步踩进影痕，严丝合缝，像2只脚踩回穿了10年的鞋。我跪下去对茶，推一把4针藏结。何姐手里的扫帚抱了10年，她手里的家绳没倒过。她嘴唇动了动，出来3个字：我没拿。然后10年的账一起到了。她蹲在自己影子跟前，像蹲在一个走失多年自己摸回家的孩子跟前，伸手在他肩窝上掸了掸，那儿没有灰。往后再挨骂，咱一块儿听着，谁也不替谁了。桥上7、8部手机拍出来全是糊的，糊的传得最远。天桥任影上了热榜，评论区歪了楼。我妈也10年没跟人红过脸了。我爸下岗后再没笑出过声，假的吧？假的，可我看哭了。陆先生停更3天，复出那瓢底下逃一热评。你排队的兄弟呢？何姐照常上班，有人扬了她一身瓜子皮，她直起腰骂了一句，村里骂法又土又冲。骂完自己愣了愣，蹲在桥栏边捂着嘴乐了半天。夜班给我换成白班吧，夜里想睡觉了，做梦呢，怪好的。喂，他就剩最后一次回头了，他把这一次留给了何姐。再评评那句谁也不替谁了，不是不要他，是往后疼也好，骂也好，一块受。这故事里最狠的字不是卖，是替。还有我没拿10年前没喊出来的冤，影子替他记了10年。所以崔掌柜的账错得离谱，他管这些叫货算折旧，可满库的货，条条揣着一句没说完的话。记住这个，后头全程都要听见。坨了。他把面倒了，重新点火抻面，一句话没有。新的一碗搁我跟前，我吃着吃着，眼泪掉进碗里。10年前那碗，我哭的是对面那个人空了一块，今儿这碗是那一块正在一点一点尝回来。3天后，徽相提出告示，库收各号，估银上浮3成。一夜之间，夜市口多出7、8张收银的新秤。老周头数了数那些秤，把火拨得旺旺的，没言语。涨价不是底气，是心虚。心虚的下一步是抢，抢是斯文的抢。赔干净了的小老板蹲着抽烟，2个剪子围着他，800、1200、1800。老哥，赶上好时候了。他听左一句右一句，眼睛越来越亮，又越来越空。借光出摊呢，别在我油锅边上谈这个买卖。借上油，你们那2杆秤可就腻了。吃点热乎的，吃完去徽巷口临街那间铺子，他们那儿也收筹，不给钱，给个别的活法。那间铺子就是少九从前的修衣铺，胸铺没人敢租，陶珠3成的租钱盘了下来，改裤脚3块的红纸没接。这儿往后干的本来就是修补的活，新幌子不是剪刀，是一枚顶针，匾是阿木写的，还引堂。堂字最后一笔拖了个尾，像收不住的秤杆，谁也没让他改。还，念还，东西是人家的，还回去的还。3条规矩跟少九倒着来： 1. 只缝不收； 2. 真钱10块，没有赊； 3. 回头货，不折价。人不是货，回来几回都是整的。最底下钉着那张银剪刀名片，以货抵货，欠条。他们收走1条，咱们还回来1条，还到还清为止。开张头7天，对排到夜市口，阿木管号。谁叫他木管事，他都头也不抬。别闹。周念管钱匣，赊账的人走时，他塞回5块，先拿着坐车。账我记着，跑不了你。秦瓦匠修门脸，陆师傅翻新电线，拆的时候直咂嘴。这线走的，防的不是火，是人。第10天，收着个老家的包裹，一双千层底布鞋，字条末尾一行孩子的大字：谢谢冯影子的叔叔，过年我跟俺妈来看你。我把布鞋换上了，底子硬，帮子正，站1天脚跟不飘。真正的仗在柜台后头打，还引堂收坏账，各台压了多年的冷货，一口价现钱。徽相看不懂，库里刚涨了价，这头专收赔钱货，还当天给钱。掌秤瘦子去库里试水，回来揣的不是钱，是票，凭票兑银，下月15，概不提钱。陶珠把我那张当票摆到票边上，1张凭票赎取，1张凭票兑银。那手小楷，那坨蜡，一个师傅印的，
当票是什么？瘦子门清变手的纸。他脸白了，骂了句难听的，合着到了我这儿，我也成了卖主了。第2天他清仓只收现钱，第3天跟风的排到5家，第4天库船上来吃货，满巷头一回缩了手，现钱就卖，票不接。我在巷里搬了10年货，仓里码得再满，也没见谁家的货，自己往家跑，咱们的往家跑，这仗没法打。夏哥，你影子呢？满街影子黑得像泼了墨，我脚边那一小团，眯着眼才找得见，树荫挡的。哦，他信了，蹲下去系鞋带，下月8号考试，考完请你吃猪蹄。陶猪定的量1天3条，我夜里总从后门放人，露了馅，沈路把我拽上磅秤，斤两1斤没少。称不出你丢的东西，可我看得见。他把夹缝的那几页撕了，再放人，我就把环影堂的门钉死。累了睡，哥，看着门。门有什么可看的？可我躺下时，真听见他搬了小板凳，在门口坐了一会儿才回去。库先是现兑，库票每日兑3张，当夜就有人打灯笼去排队，有人雇了影仆替自己排，替人排队的影子排着队去兑那换影子的钱。满巷的灯照着，没人觉得哪儿不对。跟着退租潮到了，天桥的是船开，老客们一家家退租，谁也不想自家那道黑，当街回头认了主。退回来的影仆没处搁，场院里黑压压一片，风吹不动，像库自己长出来的影子。崔明堂把环影堂写进总账，归哪一栏？坏账不对，投行不对，官非也不对。他新起一栏，栏头2个字，工工整整，天灾。写完出门外说，请聂师傅。聂师傅是后半夜到的，从哪儿来没人看见。灰布衫绣着手，长得像谁都见过，又谁都想不起来。站在那儿，像一件搁了很多年的家具。他摸出一枚古白的小哨，搁到唇边，腮帮子动了动，没有声音。可窗外那一场院的影仆几百道，齐刷刷把头转了过来。崔明堂问清收的章程，不收。借？借什么？跟谁借？一概没有。他出门，几百道影仆的头随着他转，像一场院向日葵追着一个黑太阳。那一夜，崔明堂头一回把满屋的灯点齐，算盘拨了一夜，像一屋子牙齿在打颤。那天是海影堂最大的一批活，26个号，1多半外地来的。早上出门，我哥问今晚回不回？不回，堂里人多。哦，我下了楼，又听见楼上窗户开了一条缝。掌灯时分，头一道影仆站到街对面，一炷香之后，满街都是。他们不是涌来的，是长出来的。巷口、房檐、门洞，像下棋落子。等人回过神，海影堂已经让围了3层，不吵不动。头一层离铺门3步，卷帘门哗啦哗啦，从街头关到街尾，整条街只剩2处亮。海影堂的灯和对面那盏坏了半年，今夜不知怎么亮起来的路灯。路灯底下站着一个人，绣着手站在一群黑影当间，像站在自家羊群里。满街的黑都没有影子，独他脚下有一条又干又瘦，伏得极低，像条趴熟了的老狗。陶珠看了一眼就离门，聂无声，训影的亲自来了。派出所来过，100多号人不吵不闹，问话不答，推不动。民警转了2圈，搞行为艺术的，报备了吗？站着又不犯法。红蓝灯光扫过满街的黑，一道一道纹丝不动。怕什么？站着的我见多了，工地上站着的都不发工钱。哄堂一乐，气松了半口。沈路举着手机拍了一页，拍出来全是雾。他说糊有糊的用处，明儿传出去，该信的人自然信。半夜临县老汉抱起孙子要闯，他们到底要啥？要钱要命都不要。他们就是站着，站给你们看，也站给我看。怕就是他们要收的东西，别给。亥时周念的回家得他爹翻身。门一开，影仆无声让开一条道，1人宽，笔直到街尾。他走过头一排，还习惯性朝2边鞠了半个躬。甬道在他背后合拢，像水合上船痕。天亮前他想回来，这回没有甬道了，出得去进不来。不卖他们，满街就剩这一口锅是响的了。阳间的动静得有人出。那口锅响了一夜，2更，一道影仆放下1支木箱，白蜡100支，灯油2桶，单子就1个字：赠，没有落款。陶珠说不落款的才是训影的。影子认他不认字，他把蜡烛搬到墙角，压了块砖，不点他们的。我明白这箱蜡烛不是断粮，是送粮。26个号今夜缝不完，明早就再没人敢来。他不拦你缝，他就是要你缝，缝1针淡1分，灯管够。他在门口支了一杆秤，秤上称的是我，那就别上秤。今夜歇针，天亮人散，另找日子。
另找日子，这些人就不来了。胖叔，他们进这个门用光了后半辈子的胆。操！我对查罚货，你只管下针4针1条，1针不许多。沈丫头，记好，盯着他。那一夜的海影堂安静的像一间庙，桃竹伞热一条地一瓢，我跪在白粉墙前下针。沈路念号念明姓，念一句，屋里应一句，应声是给影子听的。家里人都在，任路1更，汗凉了；2更，耳朵里起了水音；3更，街口变压器，啪，整条街黑了。黑透的那一刻，谁都没敢出声。100多道黑站在黑里，连轮廓都没了。陆师傅摸黑接线，1刻钟后灯回来了，队伍还是那个队伍，人还是那些人。谁踩我一脚，冰得跟河底似的。没人接茬，都当他蹲麻了。这句话的分量，我是后来才知道的。后来我恨不得回到这一刻。4更，第21号，阿木举着气灯照着照着，灯不动了。夏哥，你人在，你影儿我得找。照岔口，别照我。手上早没了准头，全凭指头的记性走，针脚还是匀的。就在这时，满街的黑头齐刷刷转向街尾，甬道又开了。一个人拎着保温桶走进来，一步是一步。那些没有脸的头随着他转，不是戒备，倒像满仓的货，认出了一件正贵的东西。吃了，再缝。满屋鸦雀无声，我跪在墙根仰头看他，喉咙堵得一个字没有。他把筷子塞我手里，就近坐下，不催也不走。吃完他又盛半碗，压一压，然后坐在门边马扎上陪着。10年准点的钟摆，今夜唯一个人停在这儿了。后来陶朱咬耳朵说，大梁进门那一刻，那人把绣着的手抽出来半截，像要摸哨子，又搁回去了。他没算到这个人，迅印的算盘上没有搁这个数。5更，缝完第26号，日头跳上房脊的那一刻，满街影仆退了，不是走，是退潮，一排排矮下去，散开去，像夜色让人从街上收走。只有老周头的油锅还在响，26个都齐了。说完，我朝前栽下去。不怕，哥在。喵呜，这个念无声太吓人了，不砸门不骂人，还送你100支蜡烛，就是100多道黑，在你门口摘一夜。少九递刀，崔明堂拨算盘，这位只递灯，他算死了大厦不肯歇针，你奉事救人，也是把自己一寸寸搁上他那杆秤。这种对手不打你，他等你。还好有哥哥那碗面。哎，那人看见大梁进门，手怎么抖了一下？他的算盘上人人是账，只有哥这个数打不出来。记住那半截缩回去的手，再记住小马那句冰得跟河底似的。他围住满街人的眼睛，真正的活在黑了1刻钟的屋里做完了。我醒来是晌午，26个号人人落影，31口人一个没伤，蜡烛原封没动。沈路说就是有一样，你自己看。小马端着粥进来，阁下坐在床尾，2只手绣着，利利索索安安静静。我心里没来由的一空。小马，下月8号考试，考完请我吃猪蹄，忘了。不考了，爬那么高，图啥？5个字平平整整，不恼不倦也不惋惜。这个生气我在我哥身上听了10年。我一把拽过窗帘，影子有，就在他脚边，薄的薄的能看见底下水泥地的裂纹，没有毛边，不是磨薄的，是从来没厚过。影子肩窝里握着一行针脚，细匀冷，比我的手稳，比陶朱的手力。收尾的结不藏脚跟，端端正正打在肩窝正中，一个漂亮的双花，亮在明处，像一枚落款。换影，后影换薄影。这条不是小马的，小马那条呢？谁踩我一脚，冰得跟河底似的。满街的眼睛都盯着海影堂时，有一双手在黑了1刻钟的屋里安安静静做完了活。围的不是铺子，围的是我。他就在我眼皮子底下拿走了这孩子没活成的那个自己，还打了个花结。这不是收获，这是下帖。帖很快见了血。模拟考那天，一个叫小满的姑娘把手弄丢了，手还长在腕子上，10个指头一个不少。可第一笔下去，线是断的。她花了7年，线一搭上纸，自己往外走，匀得像下小雨。这会儿满纸的线全是死的。她最拿手的是眼睛，笔尖落下去，纸上的人就活了。那天笔尖在眼眶上悬了10来分钟，落不下去，不是抖，手稳得很，稳得陌生。收卷铃响，纸上那个人2只眼睛，他一直都没点。第2天，他把炭笔全分给了同学，用不上了。娘俩排到海影堂，何姐早说过，那孩子不对，不是黏，是客气。我头一眼看地上，他的影子完完整整，没有裂，没有豁。可画画的孩子，
握笔那只手连着的那片影子该沉该黑的瓷实，这条影子2只手的地方薄得透光，那是一双什么都没干过的手。我让他握笔，他握得很标准，7年的架子还在。地上影子的那只手把笔攥在拳头里，像攥一把勺子。人是这个人，影子是齐全的影子，可这2样东西不认识。叔，他晚上老是站着，我睡了他不睡，我半夜醒看见他在墙上站得直直的，我们俩不熟。换的，剪子分不开的东西，龙头分得开。把一条火影从人脚下请下来，叫他去跟别人的脚。老年间大户人家兴过，叫借灵，自家孩子不成器，买一条成器的续上。城里能干这活的手就1双。聂无声，小满脚下这条就是对家出的货换货2停。我这才明白，小马那条不是头一单，这是一门做熟了的买卖。孩子不缺胳膊不缺腿，官面上一个字都落不下来。我把那条影子从脚跟撵到肩，找插口，1寸裂口都没有。它是齐齐整整从别人脚下骑走，又齐齐整整安上来的，像一件没动过剪子的衣裳，穿在了别人身上。真没处下，我这真是给影子回家用的。他的影子没破，他就是不在这儿啊。叔，是不是我原先就不会？大家都说我是走了运才得的奖，可能他们说的对。胡说，我家墙上贴满了他的画，纸箱子拆开压平了画，日历纸背面画。他爸在外省工地回背一卷纸回来，别人的爸带吃的，他爸背纸。今年开春，他得了全市1等奖。报纸上说，城中村里飞出个小画家，画的是我这双手，就这么双手。初9那晚，他画室下课，过铁路桥涵洞，洞里的灯一盏一盏灭。他当时停电，脚底下松了一下，他当时鞋带开了，鞋带没开。第2天早上，他说：“妈，我的手好像是别人的。”医院查了手没毛病，老师说是心理，街坊说灵气这东西来得快去得也快。他们说的都对，就是没有一个人能把他闺女的手还回来。沈路拍来几张截图，城西一户人家，闺女跟小满同岁，学琴3个月退了，学棋2月退了，画画换了4家画室。初9夜里，涵洞的灯一盏一盏灭。初10早上，他妈在群里发，孩子开窍了。第3张截图发出来就删了，孩子趴在满桌的画里睡着，我看的是角落，颜料盒底下压着一张揉过又展平的纸，画的是一双手，泡得发白的一双手。小满他妈看了很久，然后他不是晕，他是跪下去的，朝着这一屋子人把腰弯下去，弯到底。求求你们，我不懂什么影子不影子，我就知道一样，我闺女的手以前会画画的。我把他那半截炭笔别进衣襟，跟黄铜针别在一处。婶子起来，水泼出去，地上还留着水洼呢，我去找。顺着挖，还有俩长跑的小铁，腊月丢的。教练问他还想不想赢，他说赢了有奖金。拉2胡的根生，2月丢的。爷爷听完一句话，这不是根生拉的，根生拉琴，弦上有股子缠劲儿。世运会名次，汇演报牡丹，获奖名录。左边每个废了的名字，右边都对上一个灵了的。咱们当比赛是给孩子正脸，有人当他是柜台，或在玻璃后头摆着，看好了下单。泼出去的水换出去的影，过了门不认救主。这话岁数不对，行里的老话一辈一辈有根脚。我师父骂人骂缺德，没骂过不可逆。这句我头一回听见，也就这几年。过门不认，那是这几年的说法。老话就6个字，影子7天认炕，猫狗进新家还得关7天呢。影子比猫狗练就，头3天祭旧家，当中3天2头认，到第7天新脚跟逼热了，旧家就凉了。头一回听见新说法，是打训影那条线上下来的人嘴里逃出一句话：新话装老话，总要露哑口。我想的是另一头，这风不是放给买主听的，买主巴不得不可逆，这风是吹给丢了影子的人听的，让你头7天就先死了心，7篇一过就真死心了。真正的准话在写票的人手里。老茶馆靠窗第2张桌，30年归一个人做，影视的票都打他手里出，1张才2半，旗缝盖章，人称住半张，口头禅1天8回，中人不偏。你闺女那半条影子哪年奉的？31年前我收你真钱了吗？没有，那真钱今儿收。他取来存根抽出1张0字9号，火影1条，临交割。4月初9，亥时3刻，城西阮宅。票角一行小字，
凑到亮处才看得清。7日不认缴，包换。过7日，影随新主，两不相认。这行字，买主不看，中人得看。前年腊月有一单，货上缴第3天，夜夜领着主家的孩子走到旧主老宅门口站着。第5天，退货2清。所以7天之内，那还是人家的影子；7天之外才是货。他说完，自己愣了一下，向头一回，听清这句话，半晌，把口头禅又念了一遍，低了许多。中人不偏。初9那晚你在场，中人送票不看货。我在涵洞外头等回执，里头没有动静，灯灭了7盏，火车打桥上过，灯再亮，票就递出来了。从头到尾没有一点声，聂无声干活20年，没人听见过声。沈路指着那张报纸的角落，本届展览由阮氏建材冠名阮红叶做建材起家，他见过他，不是从名单上点的，是他亲手把奖状递过去，亲眼看着这孩子，然后下的单。那张报纸他妈贴身带了2月，逢人就指给人看。周聂数出7根火柴，初9夜，第1夜收1根，初10、11，收到第6根，手停了。今夜第6夜，桌上是最后1根，谁都没动它。小满他妈伸手想碰，半路又缩回去。他这几天把哭省下来了，省着办正事。阿木说翻墙把孩子背出来，然后呢，影子不能抢，抢急了会撕。这4个字的分量，屋里只有陶珠知道。明天3路人都到，不堵门，不动手，就站着。沈路开播，拍票，拍日子，拍名单，陶珠去接住半张。中人到场，票才是票。夜里我绕去城西，3楼窗里那孩子趴在书桌上睡着了，墙上他的影子站得笔直，一只胳膊悬在半空，一下一下匀匀地动排线。他在赶工，像知道自己快要不是自己的了。第7日，从一碗面开始，吃到一半，我哥忽然开口：“画画的那个孩子。”他想了想，没想出后半句，就把自己碗里那个蛋夹过来，搁我碗里。出门他问几点回，早，哥等你。未时，城西4家路上来了头一辆3轮，跟着是清扫车。何姐把全班组都调来了，轮休的自己登车来。青瓦匠带着村里11个人，一人一只马扎，一字排开，排队，咱数。老周头的豆腐摊支在街口，站着的人得吃口热乎的。人到申时还在来，没人喊话，没人拉横幅，就是站着。这个站法人人都认得，前几天影仆就是这么围海影堂的。今儿人把这个站法站了回来，日头西斜，满街的影子扑过去。这条4家路上从没落过这么厚的影子。有时开播，今天不讲故事，今天对票。镜头里没有孩子的脸，左边一个孩子初9夜里丢了手，右边一个孩子初10早上开了窍。4月初2，他把奖状递给这个孩子。4月初9夜里，这个孩子的手没了。我们不砸门，不动手，我们等这家人自己把门打开。管家出来2回，一回说不在家，一回递律师函，请瓦匠接了，垫在马扎底下。虚实路两头的灯咔的全灭，2辆黑车没开灯，10几道影仆无声入院。最后下车的灰布褂、线手套，满街几百号人，没一个听见他的脚步声。本钱不多了。够今晚，他进了院，急轻一声，向舌尖磕了下牙。满院影仆列成2行，从楼门口排到大门，排成一条黑的走廊。有人打亮手机，1盏、3盏、10盏，清扫车大灯，3轮车灯齐亮。老周头喊：“灯不够，人来凑。”300盏灯把黑走廊照得清清楚楚。楼门开了，阮妈妈自己走出来的，胳膊底下夹着一卷画，穿过黑走廊，该拐向黑车的地方，她没拐。她攥住了铁艺门的栏杆。我不去，管家掰不开她的手，回头看聂无声。我训影不拉人。你看看这画上的地方是你家吧？小满，这是我家楼道口，我没去过。这些地方我一个都没去过。可他夜里画画不带我，他抽出半张票，我在我爸书房抽屉里找着的。阮红叶冲出来，劈手夺过那半张票，当着满街的光，当着镜头撕了一张废纸。你们要闹到什么时候？人群里，小满他妈往前挤了半步，攥着那张叠了4折的报纸，他腰杆还挺着。你闺女没那个命，认命。我买的是孩子的前途，这钱我出得起。满街忽然就静了，静得能听见补光灯的变流声。我从人群里走出来，走得很慢，我如今走不快。你买的不是前途，是别人家孩子没活成的那个自己。票撕了也好，票打出生就是半张半张的，买主那半张撕了，中人这半张还在。7日不认缴，包换。今儿
是第7日，买主当众毁票，按行里的规矩，这单作废，或各归各主。他把口头禅说的前所未有的响中人，不偏。叶无声半晌没动，然后他抬手指头轻轻一收，满院的黑像满台提线，拢回了手心。他路过我身边，单毁了，货就是无主的，你爱怎么缝怎么缝，手脚干净点。我经手的活从来没有毛边。他转身，他脚下那条影子先转了半拍，像伺候惯了的。回你们那夜换你们那个小兄弟的是帖，不是单帖送到了，或压着不退，是欠我，不欠。一道影仆捧来张木匣，搁在小马脚前，匣里那条后影自己立起来，黑得发亮。肩窝那个双花结，聂无声隔着3步，2根指头虚虚一捻，开了。薄影推进匣子，后影一步踩进脚下，握稳，回自己家，连叫都不用叫。小马攥了攥拳，影子的拳头跟着攥紧，1寸不差。亥时，2个孩子面对面，迈迈影子的脚跟后头，一个傀儡结，一抽就走。2条影子从地上立起来，像2匹抖开的布。错身那一下停了停，后的那条朝薄的那条极轻地欠了欠身，然后各走各路，踩进各自主人的脚印里，严丝合缝。我取针抽线，这一回线从我影子里出得慢，像从肉里往外带。1人4针，靠指头的记性走完，结掖进脚跟。第8针打完，我跪在原地，一时忘了怎么起身。阿木的马扎从人缝里递了过来。周念盯着表，亥时3刻，过了。我把那半截炭笔搁在小满手心，画吧，画什么都行。第1笔，排线匀的像下小雨，纸上先有了一双手，泡得发白。这一回，那双手攥着一截衣袖，攥得紧紧的。最后他把笔尖旋了一吸，落下去点了2下。纸上的人睁开了眼，他妈的哭声是捂着嘴出来的，捂不住。沈路的镜头从头到尾对着那张纸，后来才知道，小满点睛的那一刻，直播间里100万个人看着。这张送你，画室的地址我写画背面了。老师兄，学费便宜。点睛那一下，我汗毛都竖起来了。100万人看着他把眼睛点回来，还有曼曼攥住栏杆说：“我不去，我想给他鼓掌。”这局赢在1张票，大人撕了脸，撕了票，撕不掉规矩。写票的人念了一辈子众人不偏，念到第7日才明白，不偏不是两边不帮，是帮理。可那个爸爸到最后都觉得自己是在给女儿花钱，这钱我出得起。所以要一个字一个字听大厦那句，你买的不是前途，是别人家孩子没活成的那个自己。但先别松气，库里傍晚把伙计的工钱全结了，结清工钱，买卖人只有2个日子，发财或是跑路。沈路的手机震了一下，空账号黑头像1行字，热闹完了都散了吧库，今夜清。我朝城东看，老粮库黑沉沉趴在河湾上，那不是歇了的黑，是腾空了的黑。能动的车全动了，查封的令子今早就下了，人手明早进场，中间隔1夜，崔明堂就要这1夜。赶到河湾，封条已经撕了，库深处一点活的光一跳一跳，风里多了一层煤油味。北墙，青瓦匠半带烟功夫凿出一个1人宽的洞，钻进去，账房那头已经烧起来了。崔明堂一身短打，抱着账匣和算盘，把最后半桶煤油泼上窗棂，退后2步，朝那10面墙端端正正做了一个1。列位，行情不好，备不住。火柴划亮，他看见我们，一息算完账，转身就往装货口跑。火起来了，张木匣噼啪炸响，搬不完，几千只匣子，半夜都撑不住。特字柜的铁门在火光里一闪一闪，那扇门我惦记了半年。火头离他还远，我跟自己说还远，先开匣，放他们自己回家。库里的影仆一道都没有，撤得比领工钱的伙计还早。阿木分3队，每弓刀沿墙根散开，开盖挑崩线4根，1根别落。周念手洞口，一刻钟点一遍人数。何解的洒水车不救房子，专浇人脚前的路。人在哪儿，水浇哪儿。影子们从匣底立起来，姿势还是卖影那天的姿势，贴着地往外爬。爬到火光跟前停住了，满地是光，没有1寸暗处。影子在光的边上打转，像一群趟不过河的人。身后火头一格一格爬过来，他们过不去。我仰起头，火光往上是烟，黑烟贴着房梁铺开1层，压得低低的。火再亮，亮不进烟里去。那层黑烟底下悬着一条暗道，架我上去。我从自己影子里捻起线头，朝外带。金线出来了，拴上横档，抛到对面架子，绷直打结，再抽再绷，从鬼字墙1根1根凌空绷到北墙洞口。每绷1根，我脚下的影子就浅1层。
我没低头看。今夜我头一回不敢看。攥拳的那条头一个爬上来，两只手搭上线，像搭上一条过河的桥索。第2条、第10条，破匣的脆响连成串，数百条影子钻进烟底，扶着金线鱼贯而行，火光在底下翻腾，金线连成一张网，网上躺着一道一道的黑，像夜里过河的人，扶着桥索，谁也不回头。一条影子的袖脚了着了，我把它拦在线上，2针把撩边牵了进去。有一段线绷得太宽，后头的过不去，先过去的几条从洞口折回来，手拉着手把自己绷成一段黑的线接在金线当中，影子替影子搭了半截桥。陶珠钻进来，看见那张网定在原地，张了张嘴，又咽回去，愣着干什么？画线，石灰划线车顺着第一根网城里画，过桥分岔，一条往城中村，一条往顺城街，一条往纺织厂旧宿舍。怎么班组专业的？影子出了洞，落在地上，顺着白线四散归城。秦瓦匠早摸去了闸箱和滴到各城区的路灯，一段一段的熄，给影子让路。那一夜，这座城是这么醒的：街上的灯一片一片的灭，楼里的灯一盏一盏的亮。修表的老头20年没抬过头，忽然摘了放大镜，呜呜的哭。夜班公交司机把车停在站外，额头抵着方向盘，笑出了声。纺织厂旧宿舍，有人推开窗，朝着黑黢黢的街喊了一个多少爷没人应的名字，也有几条影子走到地方找不着门，楼拆了，巷子平了。后来是海影堂领回去养着，慢慢寻。出租屋里，我哥站在窗前看满城灯亮，他那半条影子朝门口轻轻偏着。楼道里一夜的脚步声来了又去，没有一个停在这门口。崔明堂没跑出去，何姐进场头一件事就把洒水车横在了装货口，跑路的口得先堵，卡车蹦跶不得。车斗里特字柜的正柜货早挪上车了，他抱着账匣，账给你们，放我一条道。沈路接过来抱进怀里，从今儿起是证据。民警跟着火警一块到，火头刚上丙字墙，让洒水车里外一家摁住了。周念点完最后一遍数，37，一个不少。小马的眉毛了了半根，咧着嘴笑。天亮清点，烧掉一面半墙，嚯，一条没辙。卡车上的匣子我一只只开，开到最后一只，我直起身回头看崔明堂，792呢。特字柜第3格，原来你也不知道啊。火起前1个时辰让人提走的，我做不了主，库是我的，柜是我的，可那1格里的东西从来轮不着我做主。特字柜的铁门撬开，里头冷的，火没进来，老柜端端正正，一格一格全空，只有第3格4根绷线齐着根断在原处，尖口干净，一丝毛边没有。格底的灰上一圈匣底印，边上的灰还虚着，提走还没过1夜。屋角立着一道发灰的旧影，朝着空柜弯腰弓到底。他在送客，客走了1夜，他还弓着。满城的影子今夜都回了家，我哥那半条让人赶在火前头，赶在我前头，先一步取走了。37个人进出1夜，谁都带出一串脚印，只有取走匣子的人没有留下脚印，一个都没有。影子们手拉手把自己接成桥那一段，我哭得踩了自己尾巴。满城灯灭了又亮，亮的全是有人到家了。这一夜，大沙烧自己的线，秦瓦将关全城的灯，何姐画回家的路，人影灯头一回站在同一边。可营到头最要紧那只匣子空了，而且没有脚印，37个人都有脚印，就他没有，他是踩着什么走的呀？记住崔明堂那句库是我的，柜是我的，可那1格轮不着我做主。掌柜的上头还有人，连驯影的都得管他叫上头。库他第9天，城里还立着没主的影仆，银行门口那道替人排了3年队，还站着头1号朝一扇再也不开的门。何姐扫街建议道，拿粉笔在他脚前画条线，收工了。影仆没有脸，人对不上影，沈路管这叫无头账，账是自己找上门来的。那天清早，队尾站着一个人，灰布褂，眼窝青的，几宿没沾枕头，可站得笔直。他脚下那条影子，人挪半步，他跟半步，不多1寸，不少1寸，还不贴脚跟，离着半寸，像站班站出来的距离。我排队，秦瓦匠抄起撬棍围咱们那夜，忘了没忘？你的影子怕你？不是怕，是守规矩。一个人进来，按规矩领号。阿木把号牌拍得很重，173号，排队的才算人。库塌了，上头要收尾，收尾的规矩，人留着，影子收走。往后不恨不怕，既不轻视，上头不脏手。前天夜里来了3道，3道
都是我亲手训出来的，手势还是我教的手势。我教了他们20年，他们来捡我，一个错都没有。我3宿没睡了，捡影的手再稳，也得趁人睡熟，做笔买卖。我出一笔账，换一个体面收场。冠面的高墙，影视的剪子伸不进去。我手上前后过927道影子，每一道原主姓什么，住哪儿，什么脾性，我都记得。影视不记账，我们这行的账记在这儿。上头要收的不是我这个人，是这本账。沈路3个电话，明早车来接，剩下一整夜他念账，替人排队那道，原主姓鲁，马头扛包的，左肩比右肩高半寸，夹在河西窝棚，门口一棵歪脖子柳。替人挨骂那道是个女会计，影子挨骂时头往左偏，不是我训的，训不掉我就留着了。念差一处，自己倒回去重念，错了就从头来。我听明白了，他念的不是927道影子，是927个人。他把人身上偷来的最后一点活气训成了牲口，可他全记得，这才是最冷的。天亮，门槛上碰见何姐，她先开口：“天桥那道，替你挡了10年骂。”我知道她回头那一眼，不是我训的。我知道，车前她自己并拢手腕，忽然低头逢影的问你个事。我训了一辈子影子。人怎么使唤影子？没有我不会的。你说，我自己这条算谁的影仆？我一肚子话，掂哪句轻没接。他不恼，点点头，像收了笔早知道收不回的账。咔嗒，路费上车前付清。火场那夜，匣子是我送下楼的。他站在火线外，满地火光，就他站的那块地方干干净净，火光照着他，白照。匣子在我手里，压手到了他手里，像搁在了地上。他说：“你也扛了一辈子了，回头轻了，上楼来。”我没应。他姓裴，裴无影，条凳上压着10块真钱和那块号牌。我低头，我那条只剩3成的影子，头一回自己朝后缩了半寸。入夏，徽相改叫还印堂了，白墙重刷了徽浆，小满来抵真钱，画了12个人形，12针的口诀也上了墙：1任2驴3对茶4饮5晨6走云7拆8悔9收线10葬11夜12陪，第12针没有线，人哭你就陪着，你坐在边上他就呛不着。这一针是从阿木身上学来的，没人说破。徒弟收了7个，头一个小马，一针歪半分，满屋接一嗓子，主家一到阴天，心口就堵一回。第9天他缝指头一道裂，塔吊正重新报了名，抽线立死规矩，1人1月顶多2根，线多也是你的命。这行的账老天爷记着，认领账上聂无声那927条，削一条画一个圈，圈一天比一天密。陶朱窝在藤椅里看了半天，忽然说：“我从前骂你是一碗水，浇一颗是一颗。我骂错了，你不是水，你是个把井的。我影子只剩3成，夹克下摆不知让谁缝进了铅皮，针脚是学过12针的手，我没问。3伏天也披着，夜里再上磅秤，轻了9斤。我搬块青砖搁上去，秤准着呢。到家窗户黑着，不对，桌上扣着一碗面，还温着。他的鞋没了，我直接朝巷口跑。老周头后来念叨，大梁打他摊前过，是带着事儿走的。10年了，他头一回走路像个有事要办的人。小煞，来，招牌不能挂正当中压窗户，得往东让一风。窗户底下摆桌子4张，哥数得过来。吃面的人爱坐亮地方。一口气4句话，像一口锁了10年的箱子，开了缝，里头的东西还起着。然后他说：“哥的影子里没啥好东西。”停住了，他在够那后半句，够了一会儿没够着。那半句沉在他卖掉的那半截影子里。10年前的后半句时，就一个面馆，那不是玩笑，是交代。哥不着急，想不起来就先不想。就在这一息，满街的影子一起伏低了半寸，像一屋子孩子听见了先生的脚步。我抬头，城里最高那栋楼顶楼灯亮着，帖子第2天就到了。送帖的人一身浅色西装，满箱的锤子筷子都停了。他脚下没有影子，只一圈白痕，新的，白的像刚描上去。轻者卖影卖得心甘情愿，卖完还过得体面的人。他拱手：“江先生，先生请您，明晚有时楼上已续。”阿木跟到巷口回来，他打人堆里过，人堆让他跟让影仆，一个让法。条凳上一张帖一张签，签是旧的，
792存半。我哥那半瓢在谁手里？这张签就是画，铁青的反常，捏着它，指头总一星没捏住，里外三面一个字都没有。封口一坨黑蜡，压痕周周正正。印星是平的、光的，空无一字。拿印的人印上都刻着名号，银剪刀是名号，格子墙是名号，他这方印是空的。周念拿称药的摇子一称，声音很轻，称不出来，一张纸的分量都没有。沈路医得更冷，一个字没写，话全说完了，东西在我手上，地方你知道，来还是不来？我去。他要想动海引堂、围堂那页就动了，要想收我这条引子，火场那页就收了。他地铁是要说话，要说话我就去听。我哥半条引子在他手上，我连他要什么都不知道。阿木说陪我去，这回不怕二进宫。我说我怕，他让这2个字盯住了。沈路查了那楼3年，产权套到第7层是空壳，只有进楼的记录，没有对得上的下楼记录。你上去，我连你进没进过都证明不了。他只争到一句1个钟头，你不下来，我砸窗。62层，我从1楼砸起。我师父临走留过话，这门手艺传到谁，谁离那栋楼远一点。他师父的师父当年也接过一张帖，人上去了，东西下来了，那根针断成2截，哥在门房让徒弟去领，剩下那半截呢，没下来。我把黄铜针掂了掂，又别回去，针是借的，借的东西得贴身。何姐塞我一双新鞋垫，那楼里的地我扫不着，你自己踩湿点。傍晚，我哥坐在灯下等我，别去。10年，他拢共2句带劲儿的话，都是这2个字。哥，他手里有你半条影子。他看了我很久，起身下面一碗面，握2担。出门门槛上横着他那半条影子，像道门栓。扶了好一会儿，慢慢的朝边上让开了。哥，等你。我带上门，听见屋里椅子朝门口又挪进了半尺。那栋楼底下的街干净的没有人味儿，没有一样东西是旧的，也就没有一样东西是谁的。大堂四面全是灯，光晕的像一汪水，人站进去，影子让光泡化了。灰象的灯是给影子点的，这楼里的灯是灭影子的，一个道理2头使。整栋楼没有一面镜子，他连你的模样都不肯替你留一个。我数着楼层像数针脚，62。叮！我先看的是地满屋的白痕，顶楼的灯从头顶照下来，桌子有桌子的影子，杯子都拖着一小条，就是人没有。满屋的人端着杯子轻声说笑，脚底下一圈圈苍白的轮廓错错落落铺了一地，像刚下过一层薄霜。我那3层的影子铺开，淡得像一口哈气。可他是这一屋子里唯一一条人的影子。我的脚步声是这层楼唯一的响。一个男人走到我影子跟前，侧了侧身，绕着边过去，朝我笑了笑。借光，我的汗毛根根立了起来。我找陪舞影找了半屋子，满屋的人个个脚下一圈白痕，卖了影子的好歹留个痕。最后我在窗前看见一双脚，底下没有影子，没有白痕，连一点色差都没有，像那儿从来没站过人。我找的不是人，是连痕，都没有的那块地。江大厦，不是问，是念，像念一个记熟的号。你认得我，我认得你的影子。姓是祖上的，名字是后来人叫的，对。他抬了抬手，满屋的说笑就停了。这层楼不待客，没有茶。我想起少酒那4道茶，递茶的人是要你欠他的，这一位连这个都不要。他在头里走，没有一点脚步声，不是轻手轻脚，是他落脚地板不认得他。你冯影见的都是卖完影子过不下去的人，今晚看看过得好的。陈大夫20年前把帕卖了，手术台上手最怕抖，我把帕剪了，20年4000多台刀。你替我算算，多救回来多少人？盛总把电器卖了，我妈走那天我把会开完了，300多人一个没裁。小许把没活成的那个自己整个卖了。我原先想拍电影，现在看好片子不难受了。您说这不好吗？小许那个笑我认得，嘴角规规矩矩抬到位，再放下来交作业。我哥笑了10年的那种笑，满屋的目光不落在我脸上，落在我脚下，像看一件出了手的旧家身。想不起他当年是怎么跟着自己的。我后脊背一层层的凉，不是怕，是这满屋的话一句一句全立得住。我一肚子话，掂哪句哪句轻。只是这回屋子大了100倍，茶都没有一杯。巷子里断水断电那些做派下作，少酒是商人，
崔明堂是账房，聂无声是匠人，到我这一层用不着。这屋里的人没有一个是我请来的，门是他们自己敲开的。我不劝人，你缝回来110条，我给你对对账。你缝的头一个，夜里2点醒，攥着拳头睡不着。你把布符还给他，也把那3年原样还给他了。你缝的第17个，怕回了身，天天守着油锅睁眼到天亮。码头姓鲁的想起船漏了10年，蹲在船底下哭了半个后晌。他不翻账本，他不用，每一条都对。像他就坐在那些人的床头，一夜一夜守着看。你缝回去的人哭的哭，怕的怕，你管那叫舅父。我这儿的人不哭不怕不痛，你那儿呢？有人想留着怕，他自己跟我说的，忘了自己怕什么的人什么都敢当。他还这么说，是因为怕还没赢他。你见过的是刚缝上的，我见过的是30年后的。你手上几个月，我手上他没说完，这是今晚头一回，他把一句话停在半路。你自己呢？你替人卸重，自己脚下连个痕都没有。我是治好了的。我哥22岁卖了影子供我读书，他想明白的是拿他自己换我，所以他是这间屋里我最近的一种。他要换的东西换到手了。你读了书，识了字，站在这儿敢跟我这么说话，你就是他的收成。收成站在这儿了，你还要把藤还给他。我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他走到屋角，满屋的东西都新，就那口柜老黑沉沉的，跟这层楼不是一个年代。柜子最底下有一只抽屉，他没碰。他打开柜门，双手请出一只樟木匣，樟木放污了，铅黄得发脆。匣子在他手里像是空的，袖口都不见坠一坠，搁上桌面没有声。一只装着东西的木匣落在桌上，没有一点声。气白酒12，他揭开盖，上半截影子叠在匣里，背弯得很深，头快碰着膝盖，还是那个行礼的姿势，10年1寸没变。肩上2块补丁的印子，他极轻地朝我站的方向欠了欠身，像隔着一扇门听见了自家人的脚步。我膝盖先软了半分，那是要跪下去对茶的本能。我站住了，这层楼上我不能跪。他认你10年了还认，你看他这个姿势，鞠躬。卖影那天，你哥在巷子口来回走了3夜，第3夜进门之前，他站定了，朝着一个方向把这个弓鞠下去了。朝着哪儿，你缝回去，他自己会告诉你，他什么都会告诉你。这半条缝回去，你哥就全了。全了的人，记性也是全的。3夜是怎么熬的？那一剪子是什么滋味？这10年他空着的每一天，一天是一天，他自己重新记起来。藤原样奉还，你缝了小半年，上门的都是自己来的。这一回没人排队，这一回是你替他拿主意。你替满城的人对过茶，这一针对的是你自己的歌。缝回去，他会记起卖影那天的全部。你敢吗？喵呜，到嘴边的团圆怎么是这个问法？缝回去，哥哥要把那3页、那一剪子、空了的10年全都重新誊一遍。不缝，他就永远缺着半截，这怎么选啊？看清楚，这就是裴无影。邵九抢，崔明堂算，聂无声训，他不动手，他只把匣子朝你推半寸，把最重的那杆秤搁进你手里。他不劝人，他让你自己选。可大厦的影子只剩3成了，还有那口柜最底下的抽屉，断剪、断秤、半截针，全是从前跟他作对的人的家伙。可这回那半截针的徒孙就站在他跟前，针还别在衣襟上，线还没使完，兜里还有一张10年的当票，凭票赎取，概不挂失。62层楼上一根针对一座城，他敢不敢？下一话见分晓。第3话无影篇大结局，下集见。喵，这回连尾巴都不敢翘了。大厦小屋开讲。大结局，凉茶，把爪子收好。这一回一口气讲到底。先对账，上回讲到库烧了，少九、崔明堂进去了，连续影人聂无声上车那天，都有一条影子端端正正跟着他。可账还有一面，大厦救回满城的影子，自己脚下只剩薄薄半缕。然后他上了城里最高那栋楼，顶楼那个男人失影的人还剩一圈白痕，他连白痕都没有。裴无影把一只匣子推过桌面，里头是他哥的上半截影子，弯着背，拢着手，等了10年。
然后那人说了3个字，轻得像掀了掀霞盖。哪3个字？听。你敢吗？我叫大厦，这半年我进过仓，闯过火，当着一条巷子的面断过一把银剪刀。我以为我什么都敢，我伸出手，手到狭沿停住了。他那本账在我脑子里一页一页翻，逢回不服的，夜里2点醒；逢回怕的，守着油锅睁眼到天亮。这半截影子里压着3页，压着1剪刀，压着10年，一天是一天。我把手收了回来，我不能替他拿主意。好，他在这儿等了10年，不差这几天。我问他，那天你说我手上几个月，你手上多少年了？满屋的清者极轻地朝这边偏了偏头。这层楼上很多年没人问过这个了。他转向窗外说了4个字：107年。识影者第3话无影，大结局。码头，你没见过那时候的码头，一条跳板，一头搭船，一头搭岸，盐包180斤，背一包，给1根签子，1根签子，2个铜板。我14岁，上的跳板。我在心里算了一下，14岁，我哥把我架在脖子上逛夜市那年，我也14，背到26，我是那条岸上最好的脚力。那年冬天7条船赶潮，36个时辰不歇。第30个时辰，我踩上跳板，腿肚子一软，人掉下去不怕，底下是水，怕的是背上那一包跟着你下来。180斤压着我进的水，脊梁断了，躺了一冬。棚里一盏油灯，把我的影子照在席子上，躺着的人影子也躺着。我看了他一冬，越看越不对。包卸了，债主不上门，我已经轻得不能再轻，可我还是重，夜里压得喘不上气。后来我看明白了，压着我的不是包，是他。我那条影子里泊着一条船，12年，1根签子1根签子攒的船。断脊梁那一冬，船没了，钱抓要了，可他还夜夜泊在影子里。我一闭眼就听见他的讲，梦这个东西，你背着他走，他叫奔头；你走不动了，他压在你身上，他比盐包重。那一冬我把他看透了，看透了的东西就跟你分了家。开春我下地断过脊梁的人，走路带风，又背3年，不沉不累不冤。棚里的人看着我眼馋，他们不馋我的力气，他们馋我睡得着。第一个来求我的是睡我脚头的老徐，51，背不动了又不敢停，我替他卸了，他好了，走的时候脸上是平的，平比孝经用。第2个第3个，后来人排着队来，铺子形式剪子秤匣子柜，就是你见过的那些了。我不是恶，我是先行者。你今夜上来，心里揣着满肚子的礼，我不给你变礼，我给你3样东西，你拿回去，拿你那套礼砸砸看。第1样，轻者不痛。我这条脊梁断过，接上之后107年没疼过一回，阴天不疼，变天不疼，想起那条跳板也不疼。你缝回来的人呢？哪一个不是连疼带着一块好回来的？我问你，疼治好过谁？第2样，这座城，守夜的班谁守得最稳？流水线上谁的手最快？手术台上哪双手20年不抖？顺着城里最要紧的活计往下摸，摸到底10之3、4是我这儿的人，不是我把人变轻，是这个世道越转越快，越转越只装得下轻的人。我不过是先看见了，开了一道门。第3样，自愿。107年我没请过一个人，你哥3夜，他在门口走了3夜，没人拦，没人催。3夜够一个人想明白100回。他拿他的重换你的路，换到手了。如今你要拿你的理，把他换出去的东西连本带利给他背回去。江大厦，你那套里先过了这3样，再来砸我。我有话，阿木、何姐，手油锅的男人，名字一个一个从心口过到嘴边，憋哪句哪句轻。这3样不是话，话砸在话上响。这3样是3块压舱石，砸下来砸在我这半年缝的每一针上。我要走了，他忽然叫住我，拉开柜子最底下那只抽屉。107年想跟我掰这个理的，连你4个，长秤的要称我，说天下的东西都压秤，称了3回，秤上什么都没有。第4回他把秤折了，自己折的。带顶针的是位女先生，缝了40年影子。他上来什么都没说，给我看他的手，一双手
全是针眼。他说：“你摸摸，这叫活过。”我说：“我信。”他下楼的时候把顶针留下了，为什么？他没说。使针的那位是上一个能看见影子厚薄的人，他要给我缝，我让他缝。他跪在这儿找了一夜，找茶口。天亮的时候，针从当中自己断了。针叶讲理，没有茶的地方他不肯下。我这儿没有茶，断针2节，一节我留下，另一节让他徒弟领走了，快80年了，他认得回来的路。喵，第一个卖影子的是他自己。107年前，一个断了脊梁的码头苦力，把压死自己的那个梦亲手卸了。所以他不觉得自己是恶人。亲者不痛是他亲身试的，程要亲人是他亲眼看的，门是自己敲开的，是他亲手立的规矩。3块压舱石，块块是真的，真的才压得死人。最吓人的是那截断针，大厦一级里那根就是他的另一半吧？他认得回来的路，他等这根针等了80年啊！秤折了，顶针留下了，针断了。3个人上楼，3个人空着手下来，看第4个，他也空着手，可他这个空跟前3个不一样，他手里的账还没算完。电梯往下掉，我想起聂无声训了一辈子影子，上车那天还有一条影子肯跟着他，顶楼那位连一条肯跟着他的影子都没有，可是他赢了，他在那站了107年，不疼不慌不老。楼底下沈露迎上来，人齐的，东西呢？没拿。他盯着我看了3息，他什么都看得见，不用什么视影的眼。他没再问，回吧，到家再想。到家后半夜，灯亮着，我哥就是坐着等，见着了。他没再问，起身下面。我说不饿，他就把面下成半碗也握了一个蛋，面进了肚，人还是空的。夜里我拉开灯，蹲在地上数线头。这些天我一针没缝，一根线没抽，数完后背一点一点的量，线一根没少，影子自己担了一线，缝得越多他越轻。那人100年前就把账算好了，他那3块石头不用碰我一根手指，搁在心里就在吃我的影子。抵出去的是线，淡下去的不是，淡下去的是我心里精液松掉的那半寸。黑地里我蹲了很久，头一回没敢再看自己的影子。那夜之后我歇了针，第3天天阴了，欧着的那种阴。陶珠把蒲扇往腰后一插，12针，第11针验茶口对没对齐，晴天看不出来，阴天主家的心口知道。你的针脚你自己验，顺便把你自己也验验。头一家阿木问他阴天心口堵不堵，他掰着手指头白天卸货，晚上记账。前儿工头骂得没理，顶了他2句，顶完还得琢磨明儿怎么见面。你说他哪有空堵，心口忙不过来。新买的雨靴，从前鞋漏水，漏就漏了，脚又不知道跟谁说去。如今泡一天，夜里脚趾头抽筋，妈的疼。他吃完饭靠着靠着就睡着了，鼾声一声粗一声细，影子瘫在地上，也睡得歪七扭八。当腰那道就差长平了，新磨出一圈毛边，卸货磨的，走路磨的，跟工头顶嘴磨的。带门的时候，他咕哝了句梦话：“码齐了再走。”第2家何姐正骂人呢，把扔瓶子的从桥头骂到桥尾，人没了影还追着补了半句。补完自己扑的乐了，他把扫帚一支，听见没？我这嗓门回来了。队里评先进，又有我推了。往年的评语年年一样，任劳任怨，骂不还口。今年我跟班长说，这8个字你收回去。我如今又劳又怨，骂我还口，先进给别人吧，我当个人就行。他替我挨了10年，往后再有骂，咱一块听着，一块还回去，谁也不替谁了。前儿做梦在桥上骂人，把自己笑醒了。醒了我寻思，梦里都得劲儿。第3家小满，他甩着画酸的右手，从前他不酸的时候，他也不是我的。画里那个蹲着封影子的背影，影子画的又厚又黑。叔，你影子没这么厚，我知道，我给你画厚点，纸上的不费线。3份证词揣在身上，一份比一份沉。阿木的鼾，何姐的汽水瓶，小满甩酸的那只手，裴无影那3块压舱石还立着，可我心里这杆秤一点一点往回偏，还差1码，差在哪儿？我自己知道。到家，我哥蹲在床跟前，铁皮箱拖了出来，他手里捏着一张纸，黄了，边角起毛。我小学3年级的奖状，3号学生，名字是老师拿毛笔填的。箱子底下还有仨，1年1张，都没有相片，奖状就1个名儿。
没有相片。他把褶子一道一道抹平，搁回箱底，压好，在床沿上坐下来，两只手搁在膝盖上。小煞，哥跟你说个事，10年前的夏天，夜市收摊，哥俩并排往回走，他也是这么开的口。清是清了，可我记不清你小时候长什么样了。你14那年考上高中，哥知道高兴，给你下了面。可你那天那张脸，哥想不起来。你小时候发烧，哥背你去卫生站，日子都记得，3月初7。可你那会儿多高多沉，脸贴在哥那块脊梁上，没了，像一本账，钱数都在，买过什么想不起来了。4张奖状，1张相片都没有。他翻箱子就是想看看弟弟小时候长什么样，可他连自己记性里那张脸都擦不亮了。听清楚，这就是清的账单，不痛，真的，好使，真的，自愿也是真的，代价写在背面，买过什么想不起来了。裴无影给大厦看的是压舱石，大梁给他看的是账本的背面，一边是107年博不倒的礼，一边是哥哥擦不亮的那块玻璃，这怎么选啊？不用选，3块石头撑不过一句话，这杆秤记住，往后100年都是这杆秤。我想说话，一张嘴，眼泪先下来了，一串赶着一串砸在铁皮箱的盖子上。这半年，我当着满巷的人端过剪刀，当着一城的黑站过一夜，没掉过一滴。这会儿我哭得像14岁。哭，哥在。他伸手替我把背顺了顺，一下一下不快不慢。还隐堂的12针，第12针没有线，人哭你就陪着。满堂的徒弟都学过，我哥没学过，我哥做的比谁都准，哭透了，人反而定了。我把话说全，不哄不辩，哥缝回来。10年的疼，一天是一天，全回来。3叶子毛的，剪刀下来什么滋味，全回来。他低着头，眉头拢起来，想了很久，然后说：“回来的都是哥的，我明儿去取。”那一夜我睡得很沉，没有梦。出门时他在背后问几点回，早，哥等你。走到街口，我回头，出租屋的窗户亮着，在远处62层上那盏灯亮了一夜。楼底下的门房像是候了他一夜。江先生，先生吩咐，您第2回来就不必上楼了。他还说，疼要是压垮了他，楼上给他留着一格。匣子入手很轻，轻的心里一空。可我抱着他走进街上的人生里，越走怀里越沉。我抱着的是我哥的3叶，22岁，和这10年里每夜寅时朝着东南的那一个弓。4脚有绷线，结的时候先左肩后右肩。腿脚的茬是粗活，心口的茬不一样。说死一条，他自己认1寸，缝1寸。他要是有认不动的地方，你等着，天塌了也等着。你要是替他认了那一块，往后就是你的，不是他的。结下半截的藏脚跟，上半截的藏心口左边，往里3分。为什么是左边？神这一辈子热乎不热乎？看那儿，我抱着匣子要走，老头在背后叫住我，吃线要是超了，这一顿炖得很长，超了也得缝完。半截活比不缝狠。出租屋的灯还是最便宜的白炽灯。10年前，我就是在这盏灯底下看见他脚下那一圈白的。今夜匣子摆在屋当中，我哥搬条凳坐在灯底下，坐得像体检，又像过堂。我最后问了一遍，疼，真疼，全回来。他看着匣子，匣子里那半截影子极轻地朝他欠了欠身。该系的，哥想系回来。他把袖子挽了挽，像要去扛什么东西。缝吧。解绷线，先左肩后右肩。那半截影子自己朝地上探，拢着的手先伸出去，1寸1寸，朝他腰上那圈白痕摸过去，像摸黑回家的人摸着了自家门框插口，对上了。第1针下去，影子先让了让，随即有了布的实感。色沉吃线，针脚走过当腰。我哥忽然开口：“小煞，哥的影子里没啥好东西。”这半句话他够了半年，回够到这儿断了。就一个面馆，你要真闲不住，替哥把它开起来，全乎了。这话全乎了。铺面是2月看好的，房东要800，哥磨到650，名字哥自己起的，大梁面馆。土哥知道土，可哥乐了半宿，自己的名字挂在街上，土也是自己的土。4张桌，窗户底下摆2张亮堂，开张头1碗不卖给你，卧2袋，再炸一盘小酥肉。那年6月你考上了，红榜贴在校门口，你的名儿在第7个。哥数了3遍，学费、住宿、
书本3年，面馆的定金退了不够，夜市的摊本加上不够，再算一遍还是不够。旁边有人搭话：“兄弟，筹钱，有个地方收东西。”针尖过茶，我不催不饮，他自己认一寸我缝一寸，天塌了也等着。第1夜，哥在巷口站了1夜，没劲。回家你在灯底下写作业，写着写着睡着了。哥把你抱床上坐了半宿。哥想再想想，第2夜还是没劲。那1夜，哥在巷口把面馆开了一遍，打扫、开火、下面收摊，头1个月赚多少亏多少。你放了学来店里写作业，做哪张桌，在心里把它开张又把它关张，开了一辈子1夜功夫。过完了，哥想成了，开过了就不亏了。我的手停了半息，他在心里把一辈子的面馆开完了，然后亲手把它关了。第3夜，哥没绕弯，直接去的。走到门口，想起你开学那天，你背着包走进校门，没回头。哥在门口站着，想，好，不回头，像样。哼，进巷子之前，哥朝着你学校那个方向鞠了一躬。给谁鞠的？给学校，谢他收了你，也给哥自己。哥知道进了那道门，出来就不会惦记你了，趁还会多惦记一会儿。眼泪掉在影子上，影子不沾水，泪珠滚下去，落在地上。我的针脚还是匀的。我告诉他，你那半条影子在库里锁了10年，每夜寅时朝着东南欠一回身，一夜没落过。东南是学校，他替哥又惦记了10年。最后认的是铺子里，白净人围裙袖套，客客气气，念了3条规矩，问哥，想清楚了。哥问了一句，卖了以后我还认得我弟不？认的就是不惦记了，认的就行。签字的时候手抖，他不催，等着。剪子下来，咔一声，轻的像剪指甲，就不抖了。他给的钱比哥想要的多，哥数了3遍。不是不信他，心里没了算盘，就剩数。出了铺子，日头正好，哥站在太阳地里，想哭一场。想起来该哭，不会了。回家路上买了半斤肉，炸了小酥肉。答应过的事哥记得，面馆开不成了，肉还买得起。你吃得高兴，哥在对面看着，知道该高兴，高兴不起来就看着你吃，把碟子往你那边推了推。那盘小酥肉我记得，14岁的夏天我吃得满嘴油，问哥怎么想起来炸这个，他就说了2字，顺手最后一针回针结，藏进心口左边，往里3分。人这一辈子热乎不热乎，看那儿灯底下那条影子全了，当腰那道10年的撕痕看不见了，弯了10年的背慢慢的直了起来，拢了10年的手放下去，垂在身侧，一条站直的影子铺在他脚下，随着他的呼吸轻轻地晃。他低着头看了很久很久，然后抬起头看我，这一眼从眉毛到眼睛到下巴慢慢走了一遍，像一只手把我整张脸摸了一遍。想起来了，你小时候虎头虎脑的，后脑勺有个旋儿偏左，发烧那回你趴在哥背上，脸贴在哥左边脊梁上，烫的。3月初7，你那年7岁虚岁，他伸手在我头顶按了按，拇指在后脑勺偏左的地方蹭了蹭，旋儿还在。他站起身，人和影子头一回一起站直了。他在屋里走了一圈，走到窗前，窗外天蒙蒙亮。他抬手抹了一把脸，手拿下来看着掌心，愣了愣。咸的，10年了。他头一回尝出眼泪是咸的。天一亮，他去辞了活，工头骂骂咧咧结了工钱，问他去干啥，开面馆。回来扛了2块枣木板，刨平拼上，打笋写字，大梁面馆，字不好看，横是横，竖是竖，像马砖，行吗？行，面是你下的，字也得是你写的。傍晚，那间空了10年的铺面前，他搬梯子上去，先把那张红纸揭下来，叠好递给我，给房东送去，就说租主到了。底下不知什么时候聚了一街的人，老周头油锅都顾不上了。阿木，周念和姐收了工，一路跟过来。秦瓦匠扶着梯子喊：“你只管挂，梯子有我。”挣了没？挣了，挣了，满街跟着喊。我站在人堆里，喉咙堵着，轻轻跟了一遍。
正了。他拿手量了量，朝东挪了一摊，不压窗户。窗户底下要摆桌子。有人问几时开张？快了，名字等了10年，让他先上墙。那一夜，巷子里的灯亮到后半夜，也是那个后半夜，城里出了一件没人看懂的事：银行门口替人排队的，写字楼里替人守夜的，桥洞底下的，墙根底下的，满城影仆，一道又一道，全朝一个方向去了。天亮前一道不剩。何姐带认影队跑了半座城回来，只有4个字，都叫走了。周念那本认领账，聂无声那927条销了600出头，剩下300多条没销的好，一夜之间没了对头。修鞋摊老头40年没撂过摊，今儿把摊撂了。他摸出一枚鞋钉，后晌有个没影子的打我摊前过，我手里这枚钉自己从鞋底里退出来了。钉子认板认了40年，他今儿往外退，闭气让人抽了。房顶上看出去，城里满是暖黄的灯，城外河沿一道黑，齐得像墨斗弹出来的线，从东到西望不到头。别人看是一道黑，我看得见，那是一道一道人形的黑，肩挨着肩，一排后头又一排，几千道，或者上万道。影朝，老话里有这个词，我师父提过一回，就一回。影师开张那一年，满城的影子一夜落了巢。第二天，城里3000人，脚底下没了东西。我一直当是吓唬徒弟的瞎话。它是一张网，撒开了罩着满城。这半年缝回去的，认回去的，自己长回来的，一夜功夫重新收一遍。他等了我半年，等我清，我没清，他就自己动手把满城的众都收了。海影堂里没人嚷嚷，阿木把号牌码好，青牌子端端正正摆在头一个，173号进高墙了。明儿该发174，排队的才算人。海影堂开1天，号发1天，祝半张夹着木匣坐到门槛边上，总得有人记着哪头是买，哪头是卖，哪头是抢。围城那夜，我想明白了，这个门不是拿杠子顶的，是拿人顶的。后半夜，那间挂了新招牌的铺面亮了，10年了，这间铺子头一回亮灯。大梁借来一只灶一口锅，还没开张，先下一锅，一碗又一碗，不快，可是不停。老周头把油锅支到门口，豆腐滋啦一声，阳间的动静得有人出。小马捧着新烤的塔吊正跟我约猪蹄，乐完了低头看自己脚边。夏哥，我这影子见你使，你使不了是吧？使不了，谁的线只能缝谁的针。丑时，陶珠把我叫进后屋，蹲下去搓了搓我影子的边，半天2个字，一缕。然后他说：“今夜教你最后一针，12针之外的一针，没有针，4个字，万影同平。缝影这门手艺，根不是缝，是影。影子认主也认路，你缝一条，你的影子就陪他认一回门。你缝了1000针，认了1000门，你脚下那一缕是满城影子里认路认得最全的一条。万影迷了路的时候，他认得所有的家，怎么使？拿它当线。我师父教我这一针的时候，我问他，影子都引回家了，引路的那条呢？师父说，引路的把大伙送到家，自己站在路上。我这辈子线用的省，不是省，是怕走到用这一针的日子。你倒好，半年把一辈子守完了。我把针取下来，双手推过去，手一出墨出师，您给句话。老头看了很久，把针推回来，出师了。东西还是借你的，借你最后一夜，天亮还我。哎，天亮还你。贴着心口量了一路的针，这会儿有点热。寅时，我哥把最后一碗面搁在灶边，看了看，又捞起一个蛋窝上去，3个，压秤。吃完我穿夹克，他在灶后擦手。几点回？灶。哥等你。我说，哥，明儿一早把火升上，不等这事完了，满街让它香喷喷的，回来的人都闻得着。哎，哥把火升上。我上了自家楼顶，脚下那一缕影子细得像一根刃进针眼的线。奇的是，它不飘了，从前锋一过它先散，如今淡到了头，倒稳了。我蹲下去碰了碰它的边，认路吗？它朝着那道望不到头的黑自己往前站了半步，站在了我前头，细得像一根线，站得像一根桩。我把针别正，够了。朝过河没有声，它贴着房脊躺过来，比夜更黑的一层叶，头尾望不到边。他躺过一片房，那片房的灯就矮一截，灯没灭，是照不住东西了。薄的影子让他一张纸似的先走，飘上房脊，汇进黑里。丢了影子的人站住，掸掸裤脚，接着走。我做票30年，过手的每一张票，今夜
全在天上。陶珠的声音发干，他把100年的存货全取出来了，朝卷一条厚一分。他不用打，慢到天亮，满城的影子就都在他肚子里了。灰象的灯一盏没留，全点上，没人挨家去请。天擦黑，人自己就来了。沈路把相机收了，抽出本子，拍不下来。我手记：逢过影子的站头牌，家里有老人孩子的往里站。小马不服，凭什么逢过的站头牌？凭咱们的影子真脚硬。我哥是最后到的，把保温桶搁在门槛上吃了。我说今夜不定出什么事，你回去。他看着我，几点回？早。哥等你。他往门框上一靠，谁劝都不走。陶珠骂了半句，自己咽了。10年前有人替弟弟把影子卖了，10年后你让他躲进屋里去，这话说不出口。此时潮头到了，先到的是梁，打脚底板往上爬。满巷的灯一起矮了半截，火苗全朝巷里倒。朝压下来的不是劲，是分量。欠的债，上不完的班，瘫在床上的爹，咽了半辈子的话，一样一样马上煎，坠到腿肚子打颤，心里就有个声，软软的。松手吧，松了手就轻了。头牌有人晃了，就在这时，他的影子自己动了，从脚跟上探出去，直直插进朝河灯的界上，像一根缆绷住了。跟着第2条、第3条，阿木腰上2行金线，河界肩窝密密一片，小满腕上细细一圈。一条影子一手针脚，一手针脚一个人。谁缝的？影子系一辈子，结藏在脚跟。人这一辈子站得住站不住，全看脚跟。老辈人的手艺，今夜在满巷人的脚跟里绷成了一道堤。朝冲不动堤，就改成号，把梁一寸一寸往下沉。周年挨牌送水，送到第3趟，自己嘴唇都白了。我仰起头，朝的正当中立着一个人，满城找不出第2个，站在万影当中，脚下干干净净。看着看着，我心口那团东西忽然静了。影子在人身上长了半辈子，人驮着他上弓下弓，几时驮不动过。朝压下来的是那句软软的话，他控的从来不是影子，影子他收了100年，一条也没收服过。回头的认抗的，银石朝东南欠身的全是，他控的是人，是人对众的怕到了头人就自己松手。他100年攥的就这一样东西。那你说怎么办？怕这个东西你缝得上吗？我低头看自己脚前那一缕影子上早没有线头了，他自己就是最后一个线头。我说，胖叔，你教我的缝影的终极不是缝，是影。万影同频，可借众影为线。老头一把攥住我的胳膊，我教你那个字是借，借众影为线。借，没让你把自己搭进去。朝里那些让人训了几10年，家在哪儿早忘干净了。他们不缺线，他们缺一条领头的，得让他们看见有一条跟他们一样黑的走回去了。怎么走的？踩着谁家的针脚，一步一步看得见。万影认哪条？认风过千针的那条。陶珠还在抖解了怕，你就是下一个失影的。你自己教人念的12针，你往后1针都缝不了了。往后有小马，有立功，有5个师弟，现在他们影子里长着呢。我哥从门框上直起身，走到我跟前，看了很久，只问了一句：疼吗？不疼就是空一下，空了哥给你盛饭。我笑了，我蹲下去取出那把美工刀，灯底下我最后那一缕影子安安静静铺着，刀口凑过去，他没躲，他把自己的鞭朝着刀口递了半分。我停了一停，轻的只有他听得见。好，一块去。刀落没有声。这一回的空不是想不起一件要紧的事，是把那件要紧的事亲手交出去。我捏着那条细细的影子走到界上，布头在灯光里轻轻地飘，边缘透出一层金，千针抽剩的底子全是线的成色。头顶的潮涌了一下，满巷的灯齐齐一矮。我教你们认路。我松开手，一点金掉进一片叶里，灭了。潮把那点金吞了，连个响都没有。我晃了一下，我哥从后头把我整个揽住，像揽一捆没了分量的柴。陶珠扑过来扒开我的眼皮，看了3息，手松了，还在。我丢的是影子，不是魂。丢影子的，丢的就是魂。老头吼完，声音低下去。可你这缕不一样，千针在外，针脚里存着的都是你。一炷香，朝里什么动静都没有。沈路的笔悬在本子上，一个字没落，然后黑里亮起了一根线，极细极长，打朝的最深处亮起来，弯弯曲曲，像黑布里埋着一根金线，让人捻着头往外抽。小马蹦起来，嗓子劈了，亮了。夏哥，亮了。那缕影子没有灭，他在朝里走，把一瓢影子当中穿过去，千针的底子，针走线随，穿过去，那条影子就亮一道印子，像睡沉的人，让人拍了下肩膀，一颤，直起身朝着一个方向动了，一条传一条，2条传4条，金线差了又差，越走越密，
黑里纵横起了一张金的网，同一夕，满城千家万户的脚跟上针脚亮了。睡熟的人只觉得脚跟一热，像被窝里让人塞了个汤婆子。阿木腰上的2行，和解肩窝那一片，17个人的脚跟，火场里救出来的几百条，一户一个针脚，一个针脚一盏灯，满城的针脚连起来，连成街，连成桥，连成路。路亮出来了，不是谁画的，是这一年一针一针缝出来的。陶珠仰着头看那张网，看了半天，喃喃了一句：“我又骂错了。你不是打井的，你是一根针。满城的人是线。”潮散架了，一条影子正出潮头，踩上金线，认了认，朝东去了。第10瓢，第100条，数不过来了。整面的黑波成千条万条，各认各的线，各走各的路，像一场大水，退回千条沟渠。新楼区一针没缝过，金线到那儿就细了。走在头里的影子停下来，回过身，手拉着手，把自己接成一段桥。火场那夜，有人给他们当过桥，今夜轮到他们当桥。高墙里，聂无声脚跟一热，那瓢守了一辈子规矩的影子，头一回不守规矩，贴上了他的脚跟，严丝合缝。市医院陈大夫20年没抖过的手抖了，他没去指，在长椅上坐下来，4000多台刀，一台一台打手上重新过了一遍。800里外的土炕上，一个女人没醒，翻了个身，把儿子往怀里拢了拢。他怎么不回来？小马哑着嗓子问。路上还有没到家的？我看着那一点劲走远，没喊他。引路的走在最后头，也有到了地方，家没了的，楼拆了，巷子平了，门牌想不起自己。金线在他们脚前拐了个弯，一路领回海影堂。阿木把门敞开，进来吧，先住着。10几条影子一条跟着一条进了门，靠着白墙安安静静卧下，像头店的客。天就是那会儿亮的，照了一夜的黑，让头一线天光一照散了。担子还是各自的担子，债还在，班还在，瘫在床上的爹还在。可担子落回肩上那一下，满巷的人都觉出一点说不出的东西。后来还是秦瓦匠说的糙，空扁担最压人。上了肩的反倒好挑。海影堂深处塌了2座棚，那面画着12针的白墙，打墙基上斜着裂开一道缝，墙根底下站着一个人。裴无影不知什么时候下来的，仰着头一格一格看小满画的12个人形，看得很慢。满巷归家的影子打他身边过，一条一条全绕着他走。万影归位，没有一条是他的，都认得路，不知道是说给谁的。就在这时候，墙响了，叹了口气似的一声闷响，墙头那层松砖让一夜的分量压到了头，晃了晃，倾下来。裴无影仰起头，看着那块砖冲自己掉下来，脸上没有惊，没有怕，什么都没有，像看一片叶子落。躲开！这一嗓子，我哥等了10年。10年前满工地的人朝他喊，他站着雷动。今儿他一边吼，人已经扑出去了，一把攥住裴无影的胳膊，整个人带着他朝边上抡，砖砸下来，青石板上崩出一个白坑，碎茬子溅了2个人一身。没砸着。100年了，头一回有人朝他扑过来，不是求他，不是怕他，是把一副血肉的身子横在他和一块砖当间。他往后退了半步，那半步踩在青石板上，响了。100年，他落脚，地板不认得他；这一步，地板认了。我看见他脚下极淡极淡的挥了一细，没掉之前，斜着朝那面裂了缝的白墙偏了半分。我走过去站定，裴无影，你的影子还在吗？赢了，就这么赢了，没有法宝对轰，没有大招，一缕影子进去，满城的针脚亮了，潮就自己散了。这一战，大厦从头到尾没碰他一根指头。潮攥的是人对众的怕，针脚攥的是人认自己的家。比的不是谁狠，是满城的人心认哪头。人心认了家，100年的存货一夜清仓。可我哭的是那块砖，第一个喊躲开的是10年前连自己都不躲的大梁，他把100年没人敢碰的裴无影扑了个满怀。所以裴无影输的不是那一夜，是那半步。落地有声，107年没有茶的人，让一副热的沉的身子撞出了一道茶。针讲里有茶就能缝，看最后一针。卖了，100年前卖出去的东西，我从不问下落，也没有人问过我这个。我告诉他，方才砖下来那一息，你中了一下，地认了你，脚底下挥了一口气，朝着墙斜的，影子认主，主也认影。他看了那面墙很久，说不可能。什么不可能？什么东西？他一个字一个字地说，搁得住100年。满巷的人都听出来了，这不是博，是怕。阿强秦瓦匠带的棚，围着白墙敲一段听一段，敲到墙基东数第3步，锤声变了，
底下有空，挖到晌午，墙肚子里露出一个小龛，砖砌的，抹得平平整整。100年前砌这个龛的手是把好手，龛里一只匣子，黑的看不出木性，相搅的铁锈成了壳。2个人抬，轻的2个人都晃了一下，里头的东西没有分量。匣面上钉着一块骨牌大小的木牌，字是刀刻的，就一个一，满巷没人说话。影师的头1号，裴无影把自己砌进了自己开的这条巷子的头一面墙里。影师的号打这儿排起，我做票30年，师傅的师傅传下来头一句话：号有头，谁也没见过头。今儿见着了，中人不偏，这一代我做个见证。匣子没当场开，手到掌灯。我哥拎着保温桶回来，盛了一碗面，走到那个站了1天的人跟前，吃了再说。我不用吃，100年了，哼，吃了再说。他把碗接过去，一根一根的吃，像在数。吃到一半停了停，烫的，吃完连汤都喝了，把碗端平了递回去，像孩一样很贵重的东西，好吃。天黑透了，灯烧得天儿别响。我揭开匣盖，里头叠着一条影子，薄的不像影子，像一口气哈在玻璃上。谁大声说句话都怕震散了。可他的架势还在，背弓着，脖颈梗着，2只手一上一下扣在肩头一件看不见的物件上。扛包的架势，扛到一半的那一步，100年叠在一只匣子里，他把这一步扛了100年。我说拿手撕，他量了100年。裴无影看看自己的2只手，挽了挽袖子。这个动作100年没做过，手还记得。他把那条影子捧出来，没有分量，比一层纱还轻。可就在贴上掌心那一息，他整个人塌了一下腰。那条影子弓着的背，梗着的颈，扣着的手，一样一样印进他的手纹里。他还在扛啊！我把他卸了。100年前我把他卸了，我以为我把他卸了，原来是撂给他了。我亲了100年，他替我扛了100年。我蹲在他对面，把话说全，缝回去。100年一天一天重新系码头，怎么压人的？那一剪子什么滋味？你收进来的每一条影子，一条是一条，疼原样奉还。然后我把那3个字原样递了回去。你敢吗？他看着怀里那条薄得像纱的影子，看着他扣在肩头的那2只手。他扛了100年，没料我敢。沈路在边上开口，缝完你跟我走一趟。100年的账你亲口一笔一笔说清，应当的。线是徒弟们出的，小马蹲下去就捻线头，管够。他抽了2根金的，双手递过来，鼻子抽了一下，忍住了。立功一声不吭，抽了1根，5个师弟，你1根，我1根，7根金线搭在我手背上。陶朱手在边上，嗓子哑的。老规矩，线打自己影子里出。新规矩，进不了你的影子，进得了你的针。影子扑在他脚前，他不躺，悬着半分，那一步定着劲就是不落地。我兑了3回茶，他3回都绷着，像一个到了家门口卸不下肩的人。我看懂了，他不是不认，他是还没卸。我抬头，你去接什么？他肩上那一担。他等这一下，等了100年。裴无影跪下去了，他跪在自己的影子跟前，学着记忆里码头上接货的架势，弓下腰，伸出2条胳膊。卸吧，到了。那条影子动了，他极慢极慢地直起脖颈，2只抠了100年的手，一根指头一根指头的松开，把肩上那件看不见的物件顺着胳膊卸了下来，卸进那双接着的胳膊里。裴无影往下一沉，满箱的人都看见一个空着2手的人，让一件看不见的东西压得2条胳膊一坠，膝盖在青石板上咯噔响了一声，响的不光是膝盖，是地，认了他的分量。影子卸了单，腰一寸一寸直起来，直到底晃了晃，像站了太久的人。然后他顺着灯光躺下去，2只脚一左一右踩进他的脚跟，严丝合缝。我下针，7根线一针一个来路。影子搏得吃不住劲，我把腕子放到最沉，靠指头的记性走。最后一针打结，掖进左脚脚跟，拿指肚慢慢抹平。灯底下，裴无影的脚跟上长出了一条影子，薄的、旧的，平平的铺着，随着3盏气灯轻轻地晃。然后100年落下来了，没有雷，没有风，就是这个人跪在那儿，肩膀塌下去，脊背弯下去，2只手撑在地上，头一回让他撑出2个实实在在的手印。他喉咙里出来一声很怪的音，半截闷的像生了锈的门轴。100年头一回让人推开，他自己让这声音吓着了，抬手去按嘴，按不住。裴无影嚎啕大哭，哭得像头一回哭的人不会换气，一口气上不来，呛着了。咳完接着哭，哭声在满巷的灯底下滚，撞在白墙上，
撞在每一个站着的人身上，没有人走。周念把药箱挪进半步，老周头把油锅的火压小了。小满抱着画家掉眼泪。我哥站在灯影里，两只手搁在身前，我在他边上坐下来，不劝不扶，就是坐着。12针，第12针，没有线，人哭你就陪着，哭到后半夜，声音小下去，就剩一抽一抽的气。也就是那会儿，满巷的人看见霜下来了，不是天上的霜，打这个人的鬓角起，一层白慢慢往上漫，黑发一绺一绺褪成灰，褪成白，纹路从眼角爬到嘴角，爬得不急，像水漫过田，脊背塌成一张弓，不是垮，是弯成了一个扛过重物的人。老了以后该有的那个弯。岁月找上门来了，一年一年排着队，各归各位，没有人出声。这不吓人，满乡的人后来都这么说。那更像是看着一个人把欠了100年的账一笔一笔当面还清。天蒙蒙亮的时候，灯底下坐着一个白发苍苍的老头，手背上全是斑，眼窝深了，嘴瘪了，披着周念给搭的一件旧棉袄，普普通通，像满城任何一个坐在门口晒太阳的老人。几点了？快寅时了。寅时，他朝东南看了一眼，那个方向曾经有半条影子。每夜这个时辰，朝着他欠一回身。他笑了笑，不早了。他要过那只空匣子，抱在怀里看了很久，然后把匣子搁平，整个人扶上去，侧着脸枕着自己的胳膊。码头上的人都这么睡，祸不离身。靠一会儿，灯把他的影子铺在匣子边上，影子也睡了。那副扛了100年的架势松开了，平平地躺着，像个赶完长路的人。他这一觉睡得很沉。老周头天亮来换灯，蹲下去看了看，回过身朝买香的人摇了摇头，又点了点头。沈路把本子翻开，笔悬了很久，只落了一行：1号人字熟，2正。我走过去蹲下来，替他把棉袄的领子往上拢了拢。晨光从巷口进来，他脸上的褶子舒展着，眉头是平的，嘴角搭着，那是他100年来头一个表情，踏实。入了秋，徽巷的叫法改了，修鞋摊老头给人指路，锤子朝里一摆，裁缝铺。顺巷子走，白墙底下，长秤的瘦子在巷口支了杂货摊，那杆黑铁老秤称山楂，称瓜子。有小孩问，这秤从前称什么的？称过顶沉的东西。后来形势塌了，白墙是秦瓦匠重新砌的，小满把12针重画了一遍，画到墙角多添了一个小人，弓着背，把肩上一半卸下来，搁在地上。谁也没问这是第几针。墙基那个龛也重新砌了，里头什么都没放，就嵌了那块刀刻的木牌。徽巷的头1号也是末1号。后来城外向阳的坡上多了一块没刻名号的碑，碑角凿着一副卸下来的担子。3样旧东西，沈路从封了的顶楼捎回来，摊在陶朱面前。老秤箍了到铜箍街上，挂在铺子门里，不称影子也不称布，秤盘里搁针头线脑。裂了缝的顶针给了小马，裂过的知道分寸。那半截老针，老头拿油布裹了3层，搁进床底那只包袱。他擦到它的时候，手停了很久。我师傅说，哪天这半截下了楼，这门手艺才算囫囵。我把黄铜针取下来递过去，手艺没出事，东西是借的。老头没接，看了半天，一挥手出事了，归你了。我把针别回衣襟，听见他在藤椅里嘟囔了一句，像骂又不像骂，借了一辈子也该有个头。高墙里的消息，沈路带回来的。少九在里头给人改衣裳，全肩的裤脚都齐了，托了句话替我看看那面墙。张木匣子，别让人踩。崔明堂把20年的账默了一遍，一格不差，只改一处。总账上天灾那一栏，他划了，边上端端正正补了俩字：天理。面馆开张，挑的是个大晴天，裂了纹的玻璃早换了新的，招牌挂的不偏不倚，往东让一封，不压窗户。窗户底下摆着4张桌，亮堂。吃面的人爱坐亮地方。大梁面馆4个字，求老周头写的。老头推了3回，说炸豆腐的手写不了字，末了写的端端正正。有街坊笑着名字涂，我哥站在梯子底下拼见了，仰起头，咧开嘴笑了，嘴角没规没矩，咧到哪儿算哪儿，不是交作业的那种笑，是他自己的笑话。开张头1天，铺子里挤得转不开身。何姐吃完把碗一推，明儿还来，你这儿亮堂。周念推着他爸来，老爷子的左手在扶手上拍了2下。秦瓦匠的贺礼是一口新造，自己沏的，住半张吃完面非要收条，还得盖齐缝章。中人不偏。阿木站在柜台边帮着收钱，我哥轰他，他头也不抬。开张头1天，账最要紧。小马挤进门就喊：“夏哥，猪蹄塔吊正真烤下来了，正和猪蹄一手一样。坐那么高看底下，从前我想人全是影儿，这回真上去了才看清，谁的影子都跟人挨得紧紧的。”2只猫是晌午来的，
一只雪白，一只金棕带虎斑，蹲在窗台上盯着灶上的鱼汤。我哥舀了半碗，搁在门槛边。打那天起，这两只猫就再没走，名字是我哥起的。雪白那只爱蹲在门口的凉茶桶上，就叫凉茶；虎斑那只毛色像鹤梨里那瓶五粮液，就叫五粮液。街坊说哪有这么起名的？我哥说好记，小满画的菜牌就3样：面、蛋、小酥肉。画完又在牌角上添了2只猫。头一碗面他谁都没让碰，自己和的面自己抻的，下锅捞起，卧上2个蛋，一边一个，又掂了个勺，炸了一盘小酥肉。10年前夜市收摊的路上，他把我架在脖子上说，等面馆开起来，先给你炸一盘小酥肉。哥的影子里没啥好东西，就一个面馆，你看开起来了。10年前那一碗，我吃着吃着，眼泪掉进碗里。这一碗，我从头吃到尾，吃得干干净净，连汤都喝了，面很香。哥，再来一碗，你也盛一碗坐下，一块吃。2只碗摆上桌，哥俩对坐着，先满的那只照旧搁在我跟前。这一回，我伸手把咸菜碟朝他那边推了半寸。夜里收了铺子，我一个人往回走，路过夜市口，那台老磅秤还在，1毛钱称一回。我鬼使神差又站了上去，指针晃了晃停住，比上一回重了2斤。我走到巷口那盏路灯底下，头一回看见满街影子的那盏，脚边有一层极淡极淡的灰，1个多月了，像宣纸上一滴淡墨，急不得。桃珠半月验一回，敞着呢，慢慢就慢，长出来的都是自己的。就是在这盏灯底下，后半夜我等着了。先是巷子深处过来一点动静，不是声，是那种后脖颈发热，让什么东西认出来了的觉。我回过头，一缕影子贴着墙根从巷子那头走过来，瘦了旧了，边上的金线磨得发暗，一看就是走了很远的路。他在灯光边上停了停，像在核对门牌，然后他认出来了，几步过来围着我的脚转了半圈，一头扎进那层淡淡的灰里，严丝合缝。回来了，他在灯底下轻轻地晃，没答。天边刚泛起一线灰白，头班公交在大街上叫了一声，走的时候说好的，早他没食言。后来的日子没什么可记的了，裁缝铺的灯天黑就亮，面馆的灯天不亮就亮，街上的人来来去去，个个拖着一条影子，谁也不看他，谁也不卖他，只有一桩小事没人看见。又一个月圆的夜里，城另一头一条窄巷，有人支起一张新摊，摊布掀开一角，一把新打的银剪刀就着月光闪了一下寒光，一只猫爪按住了它。摆摊的人抬起头，墙头上蹲着2只猫，一白一黄，4只眼睛在暗处亮着，不出声。人跟猫对了半晌，眼把摊布卷了，走了。月亮很好，把他们的影子铺在瓦上。2条猫影不老实，追着各自的尾巴，自己玩自己的。凉茶蹲下来，歪着头看了一会儿，忽然问：“我们的影子呢？”五粮液看着月光底下追尾巴的那2条猫影，半晌，猫从来不卖影子，猫连毛都不给。这话没有第3个听见，听见的也只当是后半夜2声猫叫。等一下，面馆窗台那2只，一只雪白爱蹲凉茶桶，一只毛色像五粮液。喵，合着我们俩早就在故事里蹲着了。故事讲到头，讲故事的总得有个落脚的窗台。大梁面馆的鱼汤不错，剪刀在冒头，猫爪还按得动。3话讲完，缝影是把撕开的人一针一针缝回来，逆影是把黑账一页一页翻出来，无影是把100年的债当面还清。影子这东西，替你记着你不敢记的，扛着你扛不动的，往后低头看他一眼，他跟了你一辈子。食影者全书完。舍不得，可是面真香，小酥肉真酥。书完了，窗台还在，灯还亮着。大厦小屋，下一部新故事已经在路上了。订阅点起来，下部见，喵。